各位亲爱的同学，欢迎大家来到这怀疑论啊！这是我们第一次上课，老师感觉很兴奋，有这么多人愿意支持老师的课啊！老师以后呢会继续努力啊，加强实力啊，准备更充分的内容来提振学校的声望。好，学校声望现在遭遇到一个空前的打击啊，需要大家一起努力啊！好，那我们现在呢就直接开始上课了。啊，我先提三个问题，大家看看。哦，对，我想起来了，我跟大家说一件事情啊。我上课有一个习惯，啊，我上课有一个习惯，就是因为我在电视机前面嘛，啊，所以我讲话的时候呢，快慢我可以自己控制的，啊，我是可以自己控制快慢速度。所以同学如果嫌太快啊，或是太慢的话，只要跟我说一下，这个很好调整。不过关键是这个样子，关键是我们要做的。一个主要事情就是我上课有三个原则啊，跟一般哲学课不太一样。你们上过的哲学课不会比我多的，所以我讲一下这个差别。第一个就是，我上课我不喜欢引经据典，啊，我认为现在，你们都有手机的时代，引经据典时代是你们自己的努力。我甚至于现在开始我不太提 require readings， 啊，我放在网页上，但是我知道很少人有那种训练，有那种 discipline 会训练，啊，其实呢。但是我觉得我所有提到的人名啊，你应该用手机 Google 一下啊，要看一下，要知道一下啊。我再强调一遍啊，现在的社会当中，如果没有及早做哲学的准备，很可能会害了你好几代啊。为什么？因为我刚刚讲到那个 AI 啊，或者说是那种 memorable knowledge 的这种啊，它的这种 inappropriate 的这种发展。慢慢的话呢，就会人跟人之间的高下是比他的思考跟组织能力的。你要知道这点能力的话呢很重要，为什么？因为你要带这个能力来教育你的下一代。啊，像我们现在为什么看到一般的很多年轻人呢，啊，很嚣张啊，或者说是感觉上好像他对于生活的品味认识的并不足够啊，那主要原因就是他爸爸妈妈没办法教他。比如他爸妈没读过大学，他一读就台大，这差距太大，他不会相信他爸妈讲那套，所以爸妈要能够取信于子女，哲学教育，啊，我最近在大陆推广儿童哲学，效果很好，啊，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大家突然发觉，所有如果 memorable knowledge 不存在，然后数学的 inference knowledge 又属于天生的，大家知道啊，大家知道你作弊考上台大电机系，你也不敢读啊。你作弊考上台大哲学系，你可能会读一读，因为哲学那这讲东跟讲西都差不多，对不对？你考上台大电机系，一早上开始一小考，全班每一次都是八九十分，只有你一个人永远零分，你能够读多久？你久而久之也面对极大的挫折嘛。所以数学好的人，他的不是他爸爸妈妈生的，是上帝手或是那个上帝的嘴吻过他的头脑啊。这种人我算过，大概2000个人里面出一个，你很多人啊，在座的很多人都懂这个道理啊。他就觉得说，为什么我一直功课好，然后我爸妈程度这么低？因为上帝不小心吻了你的头，你根本搞不清楚，你自己被吻了你都不知道，就这个结果，没有别的原因。但是，哲学训练、哲学教育就不一样了，是人跟人之间的训练，所以要学这种发展啊。所以说这一点相较而言是大家要珍惜的。所以我没有 require reading 啊，像我同学学生。现在很流行，现在比较少有人带一整台大电脑在那边，还弄个帽子在那边滑，在那边看的比较少。以前我都很难受，我都不知道他在看电影。还有同学迟到一进来，第一件事把耳机带起来，这莫名其妙跟走错教室的人一样。但我现在发觉不重要了，啊，我讲什么不重要，他透过电脑看出来他要看的资料，啊，比如说我讲，你们这里面，我们这堂课当中有99%以上的人名你没有听过。你根本没有机会，没有能力来消化它。你可以不读文言文，你可以不读高深的英文，你可以不读数学，但是你能够不知道人名吗？因为这个人名是最基本的。如果你不知道，你坐在这边干嘛？啊，所以基于这个原则，所以我们的 required reading 真的是 quite a lot。关键是我没有强迫你去读这个，啊，因为我如果强迫你去读这个的话。会发觉同学会觉得说，那我跟哲学专业有什么不一样？这不通识教育吗？
不是营养学分吗？它营养在哪里呢？会反过来质疑我啊。那因为现在有录影啊，对不对？我们这个课不一定很营养啊，但是原则上是营养的啊。好，我们开始上课。哦，对对对，就是说是这个同学有什么问题的话呢，就以后就问一下助教啊。助教在那个最后一排的，从我这边数过来第四个，他已经举手两次了。好，我有三个问题啊。我上课我不引经据典，我不滥用术语，我讲的内容一定要让你有切身的感觉啊。这个对我来讲，哲学课最重要的是 tangibility， 就是你要感觉到，你要意识到那个问题。比如说如果说我遇到所有的哲学家，他们都多多少少有一点怀疑的精神啊。你讲到笛卡尔啊，讲到这个 Hume 啊，笛卡尔我思故我在啊，他们是从怀疑开始的啊。那怀疑论是不是就是哲学的定义？这是我第一个问题啊。你不一定了解吧，但是你可以知道我的问题。那第二个，西洋哲学始终啊，我写了一本书叫《求真》呢 啊，你博博那本小书啊，也很便宜啊，你不要买，你就到那个成品站那边看一看，大概就差不多了。那这个为什么西洋哲学中会出现先书哲学式的？先书哲学就是先于苏格拉底啊，像苏格拉 Socrates， 苏格拉底，你就要知道苏格拉底伟大在哪里，为什么西洋哲学的起源都是他，然后会有这个有这种苏格拉底以前有色诺芬尼的这个怀疑论的学派，然后这个诡辩学者古典怀疑论，中世纪的奥古斯丁的反怀疑论，笛卡尔的外在世界的怀疑论， Hume 的反归纳因果的怀疑论啊，这些为什么都会出现一连串的反对别人的想法？这里头我跟大家讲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啊，就是其实我觉得我有一点点对于台湾的哲学教育不够成功，我觉得有点遗憾，就是我看了太多人，尤其是高中生啊，为什么当他相信一个事情的时候，他就认为他跟铁一样的真实啊，就 iron true 啊，我就觉得说这里头，因为实际上如果你上了怀疑论，我所举出来的理由都告诉你说，追求知识，追求无错的知识是我们做人的基本诉求，可是是人就会有限制，是没有办法得到这种无错的知识的，所以我们人一直是处于一种不断追求又不断的被挫折又继续追求的这种积极奋发的这种雄心壮志里头，是人就是面对这个限制。所以我常常在讲啊，我常常在讲说，孟子说得好，人之异于禽兽者几兮，就是人如果一堕落就跟禽兽没什么两样啊，但是人如果不愿意堕落的话呢，就要面对那种就是那种这个学习佛斯似的，把石头推到山顶上，然后又掉下来，又重新再推到山顶，又掉下来的这种命运啊。那这种命运呢，它的一个起源就是你要能够建构，你要能够解构，你要能够推翻，你要能够重新建立啊的这种精神啊。所以这是我第二个问题。那第一个问，第三个问题的话呢，就是说有什么用啊？读这个怀疑论有什么用？它在能够帮助我们厘清知识吗？它能够帮我们掌握世界吗？它能够让我们人生变得更美满吗？啊，那像这种问题啊，尤其是到了第三点，是所有人的问题啊。因为你们可能很年轻，你知道你们跟我有什么差别吗？啊，就我活过你们，你们还没活过我活的事情啊。我在你们这个年龄的时候非常喜欢乱搞，因为永远可以被原谅，永远可以重来，永远不怕啊。熬夜熬一整天晚上，第二天照样去上课，什么都不怕啊！我熬夜熬一晚上，然后第二天再睡一天，睡到中午下午起来就完全没事。我最近一次的话呢，熬夜熬一个晚上的话，连续睡了三四天啊，还昏头昏脑的，从此再也不敢熬夜了，体力不行了啊！所以这个差别不一样，伴随着年龄的增长。所以像现在对我来讲，目前你们在大学时代，这厘清知识非常重要了啊，因为这个有人告诉你说应该是往前冲。那你要不要冲这种问题的话呢，这个往前冲是对的吗？这个厘清知识，那掌握世界，你将来开始工作的时候，你要能够掌握世界，要向人家证明你是最有办法的人。可是我现在比较在乎的是第三个问题，伦理学的问题，就我的工作会不会让我快乐啊？我自己经常在思考这个问题。那我对于这三个问题我没有答案，我是把我的问题丢出来啊。那我的教学方向是古典怀疑论啊，就是说
这个其实是一个西洋哲学发展的基础。我在这个通识教育讲西洋哲学史不方便，因为我们哲学系有这门的专业课程啊，所以我不能够这样子教啊，让人家真的以为哲学系好像那个课程跟通识教育没什么差别啊，这样其实不好，其实差别还蛮大的。另外，古典怀疑论是一个有立场的哲学学派啊，这个立场非常重要，因为这是矛盾的，因为你既然怀疑一切，你怎么会有立场啊？你说我唯一的立场是我怀疑一切，那你怀疑一切是不是就你的立场？如果是这个立场，那你怀不怀疑这个立场？这就成了一个自我，等于说是以己之矛攻己之盾的一个矛盾的问题嘛。所以说它是一个立场。那古典怀疑论具有非主流学派的颠覆精神呢？啊，那这一点非常重要，就是说大家做一个人也是一样啊，做人的话的一个最主要的一个信念啊，就是要做一个。因为有个英文有个字非常好，叫 distinguished 啊 ，distinguished。像我们通常来讲开演讲开场的时候的第一句话就是说是啊，就是 Mr. Chairman 啊，然后这个 distinguished guest ladies and gentlemen 啊，这个 distinguished 就是说它表示你跟人家很不一样，非常特殊 ，remarkable extraordinary distinguished 啊。那所以说呢，我们要做一种跟人家不一样的人啊，而同时呢，要有让人家可以感受到我们的质感啊。我说一句良心话啊。如果你在台大读书，你当初考大学千方百计要进台大，那你要知道台大是一个精英大学啊。我们现在学校面对的一个最大的一个问题是，我们到底要把台大办成精英大学还是平民大学？如果是平民大学的话呢，那排名180几，太高了，应该880几，这才叫平民大学啊。180几的话谁来读？那如果说你要办一个精英大学的时候，你那个学生的穿着打扮各方面跟贫户一样啊，这个一眼看过去都是拖鞋，有的人还非常听课听得很入神忘情，拖鞋掉到前面都不知道，还要我帮他捡回去，但是我也害怕用踢回去的。这种情况下来讲，我现在是举一个例子，是告诉大家说，哎，我们本身面对的很多事情，那我现在讲，我不要求跟大家想法一致。我昨天一调查以后，我昨天调查上课调查一个问题，一个我觉得跟铁一样明确的问题，结果居然有不同的意见，我吓了我一跳。什么问题你知道吗？我就问说，在座的亲爱同学们，啊，你第一天上课，你认为台大毕业的学生薪水应该比一般大学薪水高一点的，高一点哦，就举手，啊，就当然有人举手。那我说不应该高一点的举手，哇，也有人举手啊。还不少啊！你看，你现在全班同学讲啊，废话本来就这样子啊，多元社会有不同的意见，但是我就觉得这个认知差距很大，我都不敢再问了，你知道？再问，搞不好这一班同学，通通都认为台大学生就应该为大家服务的，免费啊！哦，我对，我还顺便问了一个说这辈子都不想工作举手，因为当时一气之下就问了这种很无聊问题，结果还有5个人举手，吓死我了啊！所以因为这个大家。太多人爸爸叫郭台铭了，没办法啊，所以我没有意见。好，那我的教学内容，这我教学内容这个助教公布了，助教公布了，所以我大致上因为这些名词哈，因为我跟助教有默契啊，助教是会每一次把我的 PPT 投影片哈，我都会稍微整理一下，今天是多一点，他会放在我们的 CBA 网站上，我们 CBA 网站上有很多的参考资料，要希望大家阅读。那我这些的话，光人名你把它搞清楚，一个一个的哈，就是你可以跟助教问这些人名，我为了让大家方便，就没有用英文标出来了啊。那所以说大家可以确定一下，知道这里面，所以说这里面有一些，人名是我们上课的需要走的一个资料啊。那主要关键是因为我上课哈，主要的目标是希望大家能够整体的了解我要处理的问题，所以这个简介的部分呢，我就从这两份电影开始啊。这两个电影，这个电影其实都蛮老的了哈，一个叫《骇客任务》，一个叫《楚门的世界》啊。那么这个我就借这个两部电影啊，因为这两部电影看样子版权都已经没有了啊，或者说是有版权的话呢，在华语世界中也无所谓的，大家都可以看一下。啊，所以这差别并不太大。那所以我说要让大家稍微了解一下，就是这两部电影，知道这两部电影在演什么的举手。啊，这完全不知道，这没听过，不知道什么有姓楚的跟姓害的，
啊，没有。好，那大家大概都知道，那这两部电影的内容的话呢，《楚门的世界》跟《骇客任务》呢，是两个跟哲学都相关的电影啊。我顺便讲一下哈，你知道吗？学哲学的好处很多啊，坏处也很多了。坏处很多就是感觉上听不出来他哪方面可以赚钱啊，听不出来。就是，但是我自己就是做了这方面的努力，我就成功了嘛，所以我觉得这个不难啊。对哲学来讲，把赚钱当成一个哲学题目来看，其实不难。仔细分析啊，讲起来还蛮简单的。现在管院找到这个管理哲学或者财经哲学的课，都找我去上，这是台大的管院。我虽然捞过界，但是终于获得他们的认可啊。我今年这个也不简单，这也不简单，因为我是哲学系的正牌子老师嘛，对不对啊？我完全是这个顺手就了解一下这个题目。但是我发觉读哲学有个最大的好处，就是你如果想写剧本，想拍电影啊，如果你想写小说啊，如果你想要做文化创意啊，如果你想学建筑，你想学设计啊，你一定要有一些哲学氛围、哲学元素在你所有的作品当中啊，因为你的作品当中一定要有哲学的信念在里头。当你写一本，我不要写讲别的，你一听就知道说，你有没有问过赖院长、赖清德院长，为什么他一定要标榜一个矿工的儿子？因为他标榜这个矿工的儿子就已经打败连胜文了。这个听起来很不合道理啊，因为谁知道你爸爸当什么矿工？矿工有矿场，矿场还有老板啊，老板照样剥削老百姓啊，对不对？没有人问这个问题，为什么呢？因为那个 semantic significance， 那个语义学上的意义直接灌入我们脑海当中，让我们不由自主的相信他讲的真的。比如说连胜文在选台北市长之前放弃政治，到屏东带着蔡依珊种西瓜十年，绝对转型成功。回到台北的时候呢，都在推销西瓜，不谈政治，然后告诉大家，经过的努力，台湾的沙土是全世界最适合养西瓜的地方啊，爱台湾啊。像这种一元素在里头，听起来都很像是一般老百姓，但是它其实都是一种哲学的操作。所以你要写剧本，你一定要懂得这种对的张力，大家喜欢怀疑既定的印象。比如说你每天讲，你不信你跟人讲，你搞了十年二十年台独以后，发觉没有天然独的，因为大家变成道理，就是说天然统也不会存在，天然独也不会存在，大家会一直不停的在反对这个东西，这是人性。所以哲学家是最早看出这个人性的啊，所以大家是最早可以慢慢看出来。我倒并不是说告诉大家什么立场不立场的问题，而是要让大家了解到这个是我们人的本性，因为人没有办法脱离用哲学来思考我们本身，我们的天还有我们的地啊，我们的天就是 cosmology， 我们的地就是我们的 biology 啊，然后我们的人本身就是 ethics 啊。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下，那这个剧本当中，这两个都是哲学剧本，楚门的世界答案是有答案的怀疑，就是到最后他撞到了影棚的那个墙边上，对不对？有人看到了他。但是呢，骇客任务是世界中的人怀疑整个世界是电脑数位所出现的啊。那这两者之间呢，在没有脱离世界的可能下，没有哪个命题可以提供区分真假的答案。这句话同学们看得懂吗？请你稍微想一下，就是说我们在哲学当中有一个命题叫自我指涉啊，自我指涉，就说你如果说我对自己做一个判断是好是坏的时候，答案永远没有办法被证成。大家听过一句话，阿基米德说，给我一个点，我把世界举起来。听过这句话没有？学物理的一定听过这句话。那个点，这句话没讲清楚，给我一个在地球之外的点，我就可以把地球举起来。比如说在地球上，原来我们这现在活在这边，没有人有能力证明地球会动的啊，更没有人能够证明，那地震不算了，更没有人能够证明地球动的速度跟波音747客机差一点点而已，搞不好还更快，没有人可以证明。唯一证明的方法是你发个人造卫星离开地球看地球啊，果然在动，否则的话你在经验上没有办法证明它。这个就是我现在要讲的道理。当你自我指涉的，比如说当我自己说我自己是个好人坏人的时候，我没有办法做这个判断。为什么？因为我所谓盖棺论定，我不可能说我自己死了以后的讲说，哎呀，
我现在觉得我算是一个还不错的人，你凭什么接下来的话的坏事干绝了，你不什么是好人呢？还没结束啊。所以很多人常常讲说，我最喜欢那个哲学家叫维根斯坦啊 ，Wittgenstein， 这个恐怕是我们这个同学们大概都没听过的。这个哲学家人像，就像这个圣经里面，就是宗教里面的圣人一样，非常重要。大家可以有事没事，就是你应该记住 Wittgenstein 这个名字啊，因为这个感觉很爽，你知道吗？跟大家一讲到说，突然冒出一句话，人家讲说这个话谁讲的？维根斯坦，哇，超酷的啊，对不对？很酷嘛，因为讲说就不知道，那不知道是其实很无知。那你读台大毕业，连哲学家的名字都不知道，那你对不起学校了。那学校干嘛培养你呢？根本就是废物，对不对？啊，所以说他呢就说，维根斯坦死前的时候，他说了最后一句话，不管真假，但这句话有哲学意涵。他说 "I got a wonderful life"， 啊，死前最后一句话，这个就对了，这个就对了。为什么呢？他在死之前借着机会评价自己，啊，否则的话呢，活着的时候评价自己都不对，不是不对，他没有为真的价值啊。所以说这个是，所以哲学的怀疑论是没有答案的，所以同学们要记住这件事。所以你看到骇客任务跟楚门的世界，啊，他们的哲学意境是不一样的。我用这两个，所以希望同学们能够了解。比如说，一个怀疑的事情，啊，真相大白，大家了然于胸，这两句话的话都有问题哦。一个是真相大白，到底怎么回事？比如说我们现在在废死刑的时候的问题，就是发觉没有真相大白的那个可能性的情况下。死这个人是一定会稳死不可，啊，稳死无疑的。所以说，也基于这个缘故，大家发觉，哎呦，死刑上的判断是很难的。这个就涉及了哲学怀疑论的问题，因为哲学的怀疑论是没有问题的。在座一定有法律系的学生，那你就会了解，那这个会将来你当了法官以后，会对你构成最大的困难。如果你没有哲学训练，你杀人无数没差的，你知道吗？杀人、杀鸡、杀狗、杀一个人跟杀十个人，感觉没差的。但如果你学了哲学的怀疑论呢，你会发觉我在没有充足理由下判一个人死刑，等于是谋杀了。所以那个法官内心很纠结。我去年在法官学院里面给了一个演讲，就是说该不该废除死刑的时候，我就问他说：“这个基本上是你们心理上的问题。你们为什么心理有问题？没读过哲学，没读过哲学，根本就没有办法恢复到自己无知前的状态。”没有办法恢复到自己无知状态，所以真正的哲学家是了解无知其实是有用的，你知道吗？对不对？要不然北韩怎么会有氢弹呢？很多工程师，我只会做氢弹，我认为竞争就好，我无知于其他的领袖、其他的政治制度、其他的这个环境，这个就是很，这就是人嘛，对不对？深信不疑，啊，深信不疑。人讲说啊，傻瓜，深信不疑，那你有本领，你到北韩告诉人家讲说不要相信金三胖，你马上死掉。你敢吗？你也不敢，对不对？所以大家心里就非常明白，就是哦，这个人当中，如果在哲学当中，在哲学当中，怀疑论是没有答案的。一般人是没有怀疑论的，啊，一般人是没有怀疑论的。我今天早上，想到一个理念，啊，我觉得写得棒极了，啊，赶快下礼拜二要教这个坐在商务舱座位的活用哲学课。我就说，哲学专业跟一般常识最大的不同，就是哲学专业疑，怀疑的疑；一般常识信，深信不疑的信。啊，一般常识，比如说，啊，认为台语是全世界最优美的语言的人，或者认为北京人说话是最令人听了最舒服的人。啊，在哪里一听到这种感觉，认为你讲这个话，代表你的身份、谈吐、气质、腔调各方面都高人一等的时候，对哲学专业来讲的话，这种如果语言就代表世界的话，那人跟人之间的沟通变成零，人跟人之间不能沟通，那怎么学习啊？那怎么学习啊？像我们现在的话，在同学当中完全不能够了解你学英文的目的干什么，啊，学文言文的目的干什么？他就都觉得没用。那我问你，你觉得什么东西有用？想一想，好像都没用。哎，我碰到过人，他说我说把钱都没用啊，哎，只是没有勇气，这个不要钱啊，哎，这什么人都有，有没有用处，不能够解决真正的问题。但是真正的问题是，这完全是一个生活上的理解，啊，就是有一般常识跟哲学专业的差别在这里。
所以我假设你们都是一般常识的人啊，一般常识的人啊。我昨天看到一个学生用那个台语写这个什么，在台大校园很多了啊写的，我当时就在想，这是他个人的一个想法，非常好。但是关键是，我希望你的世界不但是语言构成的，而且是经过语言的差别可以进一步厘清的啊。所以我们这个怀疑论做的事情就是哲学的专业怀疑一般常识的问题啊。那么在希腊文中 doxa 跟 epistema， doxa 就是我们的常识，就是 belief， epistema 就是知识啊，他们是有根本的不同。那么这个导致两种不同的古典怀疑论，学院派的怀疑论啊，来自柏拉图。学院派的确实当初的名字叫 academic 啊，学院派的怀疑就是说不能够知道任何命题为真啊。那这个影响很深远，笛卡尔的这个怀疑论也是这种情况下啊，就是没有证据来说明哪个世界是真实世界。还有皮勒啊，皮勒的一个怀疑论就是说不说 P 为真，也不说 P 不为真，就我刚刚讲的问题啊，就是避免掉那种以怀疑作为主要唯一不怀疑的理由啊。他们认为学院派跟知识派其实都是教条主义者啊，就是说认为知识没有办法取得。不过这里头经过我们课程中的一个进一步的发展，大家慢慢可以了解到，其实在哲学发展的历史当中，没有一个学派是简单的啊，他们就有他们自己的发展。就是说学院派就像柏拉图啊，像笛卡尔，这个叫学院派。他们呢之所以唯一不怀疑的呢，是不怀疑理性的力量啊。要怀疑理性的力量其实是很难的。大家知道什么是理性的力量吗？理性力量不是用语言表达出来的，理性力量是一种动作。是哪种动作？是一种很特别的动作，在座的每一个同学都很有这个经验的动作，你知道吗？你知道像你小的时候读书的时候，全班同学老师发个数学题目下来，有没有那个题目你一看不会的，然后再经过一想突然会了，有没有过这种经验？有嘛，对不对啊？这种经验在希腊文叫 apodexis 啊， apodexis apodexis demonstration 就是推理。这种记住啊，一开始不会，后来想一想，一想对了，你的外部完全没有变，而且这种啊哈的这种感觉非常真实，非常真实，真实到如果老师没有按照这个意思来表达的话，你可以举手说老师你错了啊。所以我有过一个经验，说大家都说台大学生不爱发问，说台大学生都是人形墓碑不爱发问，错误。我有一次自己做一个实验，故意讲错一点，很明显一讲完我的话还没讲完，我的安排的这个梗还没弄完，哇，很多同学就举手说老师你讲错了啊，我就故意假装说你怎么知道我错了，但是很明显就你就错了嘛，怎么怎么，大家所有的那种社交有障碍的人都变得很伶俐啊。所以我就突然发觉啊，就大家会发觉说那个推理的那个能耐，这个是我们讲的理性的力量。这种力量最明显的出现在解数学题目里啊，道德的判断就很难了，非常难了，一下子面对三个对象选哪一个，哦，各有好处各有坏处，这也没办法用量化说，量化讲说这个收入占 60%， 长相也 20% 或 30%、然后这个家庭背景 10%， 有人讲不行啊，家庭背景 90% 啊，其他都无所谓啊，也有人这样子，所以每个人不一样，那时候谁有道理没办法讲。为什么呢？这个是 apodexis 那个 demonstration 没办法运作，所以一个标准答案出来。但有答案，有答案是什么呢？无奈的选择啊。所以伦理上的问题的话呢，就没有像数学这么清楚。所以理性的力量讲的是这种力量啊，大家都要，所有的哲学家都在想办法把所有的哲学问题看看能不能够应用这种理性的力量来回答。Spinoza 就用这种理性的力量来回答伦理学的问题啊，所以他把伦理学写得跟几何推论一样啊，这种这是他厉害的地方。笛卡尔这个学期倒数第二个哲学家，我们介绍到我是故我在，他用的就是这种理性的力量。这种理性力量是一种行动，
它不能够被描述的，啊，就是这个推理的过程很自然，啊，很多人没有办法了解，为什么有很多事情，比如说，我们真正了解的事情，不是我们说得出来的，而我们不了解的事情，是经过了这种被展示后的推理，这种行为可以知道它为真。我们每一天都有真实的感觉，可是真实的感觉稍纵即逝，只有在数学里面这种感觉它是固定的啊，所以我们就要想到这个问题。那对于皮勒的怀疑主义而言，大家记得皮勒这个名，将来我们会 Pyrrhonist 啊，我们会上到理性的态度就是教条。那什么态度不是教条呢？这个使得怀疑论转向伦理学的态度。你看哈，哲学家的发展有多么奇特。我们刚刚讲哲学专业跟一般常识，但是一般常识一样会出现很重要的哲学啊，我们在现在叫做后现代哲学。大家会突然发觉，一般常识当中有很多人会认为那种乡土的情感它里面是有哲学的，否则它为什么它的力量这么大，为什么对人的影响这么大啊？那你用哲学专业的态度来看看一般的常识的分析，它解构它建构它的情况不一样啊。那么有关于怀疑论的论述，后来大家发觉其实真正的好处是，我们从事哲学专业的目的是为了追求一个完美的人生，了解怀疑论，知道什么时候该怀疑什么时候不该怀疑的这件事情，是对于一个美满人生的开创帮助太大了。同学们要记住一件事情，如果一个人一直用所谓的哲学专业来看待人生，这个人不会快乐的。如果你总是告诉人家说我是台大人，我的薪水跟你一样的话，我亏了，这种想法这种人不会快乐。但是如果一个人的话呢，他一生当中始终都告诉自己，我做任何事情都有理由，否则的话我就改善改正。这个我们现在的校长叫张庆瑞啊，是代理校长，他今年的新生书院呢，他写了一篇稿子给大家，他很得意，但是发给我，大家没有人注意，我问到现在没有人注意他这个新生稿子，有谁看过？有谁看过？在座有没有新生？完全没有新生，都被我赶走了。他说今年的新生书院，他提了六个字，他说做人应该认真认错认输，这是他讲的啊，认真认错认输。这个我不想，我哪天 找他问一问他读了哪一本哲学的书给他这样的一个启发。但我认为这个态度既有哲学意涵也很务实，这个极有可能是 Sextus Empiricus 的这种真正的以怀疑学派把怀疑论转向人生态度的一个做法啊。活得要认真，你在认真的情况下出现错误你应该高兴才对啊。昨天有一个学生跟我讲说，老师我受的教育一直不允许我出错，所以我对于错误这件事情感觉到很害怕。我说你是不是很认真？他说我很认真。我说你认真的结果你还害怕什么？对不对？我很认真，结果我出错了，那枪毙不成吗？没这么可怕啊，对不对？而且你应该高兴才对。为什么？因为我认真的情况下我百思不得其解，后来发觉这样子还错，那以后再修正这个。以前大家看武侠小说有一个千败刀王，就这个人后来刀法败了一千次以后，他每一次都是修正他为什么被别人打败的原因，最后他不会打败了，因为他已经把所有的错误都修正了。就人就是这样子进步的啊，所以就这种情况下，所以说这个我就告诉大家了啊。那么古典怀疑论以信念为主，即持续探究因为信念所引发的真实性，这就是我要给的答案啊。因为 skepsis 啊，这个字 skepsis 原来希腊字它就是一种持续调查的意思啊，就是这个 investigation 啊，就这样的情况。好，那我因为这个前言部分说的有一点快啊，那么就是要告诉大家说，我们要上课直接上到里面详细的内容，我把课程有一点压缩。总而言之啊，怀疑论不是教你去怀疑的，是要教你去持续的调查啊，持续的 search 啊，就是说这个 keep 那个 Johnny Walker 的广告是 keep walking， 那我们的广告是 keep searching 啊，就是持续的调查啊。我们不要讲 keep researching 啊，那个因为大家搞那个研究有点无奈了啊，那因为做研究变得有一点外化的这种力量很强。你知道什么叫外化？内化是你自己愿意的，外化是别人约束你的啊，这种事。但是你 keep searching 是一种态度。
Xenophonis 啊，瑟诺芬尼，这我把它 Xenophonis， 大家记住这个人名。希腊文啊，顺便替希腊文做一点广告，希腊文是所有欧洲语言的始祖，共同的始祖。记住希腊文有个什么好处呢？我们学英文的时候最难的是 syllables 分音，还分重音节，大家都觉得很难。希腊文跟印度文一样很长，非常长。然后呢，它其实呢对于记忆上来讲有帮助的，因为它每一节每一节的发音是很清楚的啊。像 Xenophonis 的话呢，瑟诺芬尼，我们把它翻译成中文这样的，因为我们中文的话呢是单字，它是用音节，它是用音的啊，所以你在了解希腊文的发音规则，这个法文啊、英文啊，帮助就非常大啊。这个我们啊，那么他这边的话呢，我把它用英文的翻译，他的 fragments， 他是先书哲学家，先书哲学家没有留下什么真正的作品啊，但是呢，他的 fragment 就是他的断简残篇当中呢，已经说明了这个怀疑论的一个基本精神。他说 ，But as for certain truths, no man has know it， 就是说没有人知道什么真理 ，Nor will he know it， 未来也不会 ，Neither of the gods， 上帝。神啊 ，God 这边的复数 ，Not yet of all the things of which I speak， 就是说没有任何一个事物可以了解什么是真理的啊。那么 ，And even if by chance he were to utter the perfect truth， he would himself not know it。就是说，如果不幸说出真理，或者很幸运说出真理的时候呢，说的那个人呢，也只是凭运气，他不会真的知道什么啊？为什么呢？因为真实这件事情，它是 eternal 的嘛。什么叫 eternal？ 就是永恒不变的。永恒不变，那你不是永恒不变的，对不对？你会是永恒不变的吗？你也不会是啊，对不对？所以呢，我也不会是啊。所以我说出来的东西，当我 claim 真理的时候，万一我死了以后它变了怎么办？啊，你看我们现在世界变化有多大，对不对？所以在这种情况下，没有一个永，你既然不是永恒不变，所以你说不出真理啊。那么 ，for always。But a woven web of guesses， 我们只能够猜测啊，这个是一个这个瑟诺芬尼的一个基本观念。所以说，这个观念呢，就强调了一句话。所以请同学先注意，在我们上课当中呢，我会告诉大家说，是人就不会知道真理。那谁知道真理呢？只有上帝知道。我讲这个上帝是哲学的上帝，是瑟诺芬尼的定义啊。是什么叫哲学定义呢？就是说，拥有真理，为什么？因为比如说这个宇宙中到底有多少颗恒星，这个答案其实是有的，只是我们不知道，因为宇宙一直不停的膨胀。所以我说 right at this moment， 当我讲这句话的时候，说只有上帝知道的意思是说他有数字，但是不是你跟我可以猜出来的，是这个意思啊。所以同学们一定要注意，就是说在早先，就是公元就是2500年前的希腊哲学家就已经知道这个事情，就是说，是人就不会知道。其实这种古代的智慧，在中国哲学当中一定也找得出来啊。所以说，它是一种纯有学的开创者。所以这个是同学们要了解这个字的概念，就是这个东西它一定存在，只是它不属于人的掌握中的啊。那这个观念它不会变的。所以这个其实从这个角度来讲，比如说我现在问同学讲。民主制度是全世界人类有文明有史以来最重要的制度吗？最成功的制度吗？啊，大家现在比如说，你说看民主制度是人类文明有史以来最成功的制度吗？不知道还是不是？不是，不是。10年前有一个福库亚马，有一个日本在耶鲁大学的教授叫福山的，他说 "This is the end of history, which it happens to be democracy"。听过这个观念吗？对不对？10年前还非常红的，现在突然。过街老鼠啊，到底出现什么变化没有人知道。问题是什么？问题是当他 claim truth 的时候，那个历史会终结的时候，出现了一大堆问题。历史不但没有终结，我们每一个人都活得好好的啊。所以说这个就说明了一个重要的一个观点啊。那么瑟诺芬尼呢，就会认为说，因为每一个人都可以猜，所以很麻烦，我也不能够否定你，你也不能够肯定我，我们地位其实是一样的。所以这个也是，比如说我们这个社会当中有很多人有提出非常奇怪的理念 absurd 的想法观念，跟人家不一样。为什么我会叹气你知道吗？就是说有一些人当他跟你不一样的时候真的很气馁，
因为呢，如果说他也是学哲学的，你也学哲学的，你会发觉说，我真的想有这个权利把全世界所有哲学家全部干掉，啊，就我一个人说了就算了。为什么呢？因为他跟你的辩论能耐是一样的。他说，你怎么知道你说的是真的？一句话你就把你问倒了。你说，我觉得我最有可能。那他说，你最有可能的部分也有最有不可能的部分啊，啊，你有什么证据？你有什么的标准来说那个可能的部分远远大过不可能的部分？没有啊。所以有的时候会觉得说，哎，这个真麻烦啊，真麻烦。这个个人情绪非常非常，大家都有这种感觉。比如说，大家要了解，为什么我们对政治特别偏爱？你在政治中找到了你的内心深处的认同对象啊，那种感觉非常震撼呢、啊。就你讲这个说，一讲看你的眼神就知道，混蛋对不对？对，哇，心里感觉多爽啊！为什么？因为你还没讲话，他都已经跟你认同了。这是非常爽啊，对不对？在讲说，是不是坏蛋？对啊，你怎么知道？我本来就知道，这根本都没讲话嘛，都已经知道了。所以这种 identity 是根本不需要沟通。所以一沟通的东西，比如说你讲说，这个民进党政府干得不好，乱讲，人家做得非常好，以前国民党更差啊。你想说你怎么知道国民党很差？那么没有国民党哪有饭吃？他们没有国民党的时候，我们照样活得好好的，结果后来来了以后，我们吃得更差啊。大家都在讲自己的感觉啊。所以政治当中遇到吵架的时候，大家都没办法吵，就是，所以为什么我们社会上普遍来讲，对于政论节目是又爱看又不爱看，就像恐怖片一样，把手指头遮在眼睛上，手指头打得很开，因为大家遇到这个，真的政论节目不是提供讯息的，从来就不是啊，没有讯息，政论节目就是提供一种精神上的快感啊，让你高潮不断啊，没有别的用处啊，哎。就是你仔细看，像你们年轻人会觉得说你不认同这个，你通通都不认同，你就不可能看。老就觉得说，我问到过很多人说，这种节目谁看？阿公阿嬷在看，阿公阿嬷在看什么呢？不知道，因为看到一半他们都睡着了，这是很安详啊。高潮久了当然会累啊，对不对啊？所以说就出现这种情况，所以相对主义观点，每个人都对，这是相对主义观点是非常美。所以认为人所认知的神必然跟他生活的环境息息相关，而不会是一个超越一切的神。啊，这个就是我们基本上认知的一个态度，就是一般的常识就这个态度。比如说，很多人会觉得，啊，我最近有机会大江南北跑一跑，碰到了很多这个大陆人，我发觉一个特点，每一个人的地域观念都非常强。每一个观念，我跟你讲哈，像什么杭州、福州、泉州、厦门这种好地方，他的地域观念强是觉得哇，我们那边有什么什么的啊，有海啊，有山啊，有富裕啊，有海鲜什么，他觉得讲得很得意。我去过兰州，我去过西安，兰州更可怕，全是沙漠。兰州人非常得意地讲，我告诉你，我们兰州产的辣椒是全世界最好吃的啊。那我不能天天吃辣椒，可是我后来发觉说，哎，他们自己啊，我们这里有什么，我们敦煌的什么什么什么的文化啊，我们什么的。后来我发觉每一个人的地域观念都很强，这个是相对主义，就没有办法脱离自己的生活环境，然后来判断讲说，不管你怎么讲，在上帝的眼前这一切是公平的，没有人会说这句话啊，但这句话极有可能是对的啊，至少你如果做一个哲学专业来讲，在上帝眼睛，所以说他因而认为，作为有限的存有者，人没有办法知道无限的神为何啊，神，那么也因而呢，也不能够知道任何有关存在本质的意义。我们人对于自己是什么这件问题非常关心。大家经常用“我为了什么，我是什么”，常常在质疑自己，而同时万万没有想到自己是不会有答案的。啊，我们一直在问这个以为自己知道的答案。所以我们一直不断的在宣称我们知道答案的同时，在哲学的一开始就告诉你，你人是有限的，你不可能知道无限的答案啊。但是我们对于有限性这件事不满足啊，非常不满足。我们希望是无限的，但同时我们又达不到。所以我觉得人的这个 angst 啊，人的这个 anxiety 中很大的一部分是这里。我们刚刚说到用每个人的这个在地的这个文化，尤其用自己所表达的语言来说自己所认知的事情，但是我们说我们可以描述这个世界，可是我们没办法说出这个世界的本质啊，请同学们稍微注意一下这个本质啊。那么就是说我们说话当中的话呢，就是表达沟通的时候，我们没有办法沟通一些本质性的东西
啊，就说话表达，所以说是这个，说话要有真正的意涵呢、啊，清晰的要达到本质上是很难的啊。但是说话有一种对话、对话路、对话 dialogues， 它可以有一种特别的理性的论证的方式啊。那么这个以后我们上到苏格拉底的时候会强调。所以总而言之的话呢，圣诺芬尼的观念在于第一，颠覆我们惯有的信念。啊，就是我们一开始一直认为说，人言为信啊，这件事情的话，大家都已经感觉得出来，就是你说出一句话来讲，有的时候就是，我这有一条歌叫《吻别》，里面讲说，总在刹那间有一点感觉，说过的话不可能会实现，啊，那既然不可能会实现，你干嘛要说这个话，啊，对不对？这已经说明了，就是大家已经认知到这个问题，大家已经认知到这个问题。那第二个取消我们因为信念所做的判断啊，因为很多人会做出一些很不实际的判断啊，有些人做的是太软弱的判断，做的太强烈的判断，这个生活上来讲这不一样。然后否定语言跟世界之间的这个连带关系啊，那个语言跟世界之间的关系的话呢，有很多人这个最主要的是因为语言是可以发扬我们的想象力的啊，语言可以发扬我们的想象力。那我们想象力的话呢，其实大家有时候可以了解，我觉得语言真正的伟大之处并不在于描述世界，而在提供想象的空间，这个大家都知道嘛，这就是这一点的认知对于学习是非常重要的啊。没有一个人完全是针对于现实情况不做逾越现实的努力嘛，所以这个想象力的发挥其实真的是有意思的地方嘛，对不对？比如说爱因斯坦就说过啊，这个知识的力量来自于想象力嘛，啊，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那另外的话呢，就是回击我们任何判断真理的标准，这个就是怀疑论的一个基本的立场。所以这四点是希腊化哲学中啊的一个真知判准。所以长期来讲，所以圣诺芬尼的怀疑论基础的话呢，就是表象跟实在的区别啊。什么叫表象？就我现在看到大家啊，实在是什么呢？是大家心里的想法。所以我刚刚很多人要休课的时候，我就跟大家解释，表面上看起来，我也被表象跟实在欺骗过两年啊。我那个时候哇，就全班坐得满满的，地上都坐满了，前面都坐满了，就没办法跨越了。我那时候觉得哇，又跟明星一样啊，好高兴啊啊，觉得说你们真的要不要我签字？人家说签字的话呢，我们就要来上课。我说啊，那还得了啊，很高兴。后来发觉，每下愈况，每下课以后回来的人越来越少，到最后全班像抓苍蝇一样啊，就发觉哦，实在来讲，人家对上课都没兴趣，啊，那表象看到了啊，好像都很有兴趣，那久了几次两次，哎，所以说这个表象跟实在还是很不一样。什么是实在？你知道吗？就是我们内心的，有的时候。我去年替一本书写了推荐序，叫做《你以为你的选择真的是你的选择吗？》啊，很多人话光听到这个书名觉得哇太棒了啊，因为我从来都不知道我自己在做了什么选择，我只知道我选择，但是不知道我自己到底要不要这个选择。就人格可以分裂的，人格其实分裂的。我说这个其实太容易理解了嘛，在不同的情况，人就是完全不一样的人呐、啊。对不对？你对你父母讲话，跟你对老师态度，跟你对朋友讲话，你对于你的男女朋友讲话。当然都不一样啊，一样的话这个人还是人吗？对不对？所以不一样的话呢，他们那个情境发生很大，所以表象跟实在的区别，信念跟知识的区别我们刚刚讲过了，有没有证据的区别，什么叫证据啊？所以整体而言，先书哲学中真理或知识来自于人的有限性之外，请大家注意这个之外这两个字啊，外，对不对啊？这个里头有限性之外是这样的一个意思啊，那这个意思说明什么呢？就是人的有限性之外就是无限的，所以说这个就有一个很大的困难啊。人能够掌握的只是表象、信念以及没有充分证据的事物。所以第五点是把一二三四、一二三点人的部分，所以我们人只能够是表象啊，然后信念，然后没有充分证据。那这三件事情其实很重要。其实很重要，因为，我在这边跟同学们稍微强调一下人生的态度啊，因为，大家年纪都很轻嘛，首先人对面对于外在表象很重要，表象很重要，
因为这是你所仅有的，啊，这是你所仅有的，所以你要讲说，我一定要追求那种真实的感觉，你等着吧，啊，就是追求了得到了以后，你也不知道真到底得到没有。Sanofonis 讲过这个话，啊，你的信念是你唯一真知的，啊，比如说你要追求知识的过程当中，你一定要有一个基本的信念，认为知识是可能的，啊。你不一定能够获得知识，但你认为获得知识是一件可能的事情，啊，你一定要有这种观念。这三件事情，然后证据的话呢，永远没有足够的时候。这三件事情的认知是人的局限性后，你会变得非常快乐。你会变得非常快乐，你会发觉说，我给人家的感觉永远是看起来光鲜亮丽，对的，唯一的，啊，我自己最近就有这种强烈的体会，啊，我自己就有强烈的体会，就是哎，啊，你任何场面。摆出来的样子，给人家的感觉上，比如说大家知道吗？为什么做财经的人或者银行一定要给人家银行一定要盖的都是那种超级大的石头，旁边摆了个比柜台还大的狮子，干什么呢？管什么用呢？白浪费钱吗？不，表象告诉你我们很稳重，你的钱在我们这里像狮子一样重，对不对？所以说做这个 finance 的，我最近上财经台中每一个人。啊，我常常到那种私募基金的经理们去，每一个人都是减肥，穿的那种合身不得了的西装，啊，每一个人都穿的非常皮鞋，一定是 Clark 的，包含我在内，啊，为什么？表象，很多人说我不信这一套，我就是打扮像叫花子一样做私募基金，谁敢把钱放在你手里啊？啊，你自己都不注意表象，那说哪一个行业才会特别注意表象？当然是管理钱的行业特别注意表象啊，在这督管院的人，所以我说督管院的人还要穿的一副什么像犬儒学派的样子，沿街叫卖，那你还督个屁管院啊？这难怪台大没出席啊，对不对？我跟管院教授讲说，你们每一个人穿的西装都起码要在伦敦或在新加坡做的才像西装啊，要不然的话你怎么教学生呢？对不对？哇，这讲话态度越来越像李希坤了，你看。哎，你不能这样子搞啊，对不对？其实你也了解啊，这个是真的让你感觉到快乐，你懂吗？越来越快乐。为什么？如果只有表象没有真实的话，你心里明白为什么管钱的人特别注意表象？同学们，你要听仔细的，因为钱是最肤浅的，钱是最表面的东西，但是钱最真实，啊，有钱不一定是什么都好，但是没有钱是万万不能的，这个大家心里都非常明白。所以说，你到了银行。我告诉大家，你想要知道说现在欧洲最流行的领带的颜色，你如果没时间看杂志，你到任何个银行看到那个男的 Clark， 你一看他戴的领带颜色绝对是最流行的，穿的西装绝对最流行。为什么？因为他们知道，我如果没有在第一秒钟建立起你的信心，我怎么能够让你把钱放在我这里？对不对？老兄，你可以了解到吗？像你穿这样子到银行去上班。啊，银行老板如果不管这个国家，基本上就是菲律宾等级的，对不对？因为你现在到随便你到台大各方面，你去看公家银行，啊，这个差别很大。所以我觉得我在欧洲读书回来，我觉得最大的差别就是银行里面的人的穿着跟台湾的银行里面的人的穿着的差别。啊，每一件事情都有它存在的理由。为什么财经界特别注重这打扮？我的学生在一起，他们做私募基金的台大毕业的学生，他们吃饭的时候稍微点了一下东坡肉，马上拿出退脂肪的药。为什么？一点都不能胖啊！为什么？因为你肥肥胖胖的，基本上就像是与钱无缘的人的样子。啊，这个讲起来很不公平啊，很不好。很不好，因为我们讲道德文章、讲道德哲学的人不应该说这个话。但是这个表象的世界就是这种基本的认知啊。这个里头我不讲好坏对错，我是觉得每一件事情是可以怀疑的，但是也千万不要把什么没有证据的事情啊、表象的事情啊，或者说是这个信念的事情，把它当成真理一样讲。不，我的意思说，你要知道为什么是这个样子。啊，你要知道，我并不是说这个就绝对啦，新的真理，那我陷入新的矛盾，我不会犯这个错误的。啊，我如果犯这个错误，你要马上举手。啊，老师，啊，那讲说在银行里面呢，一定要为什么一定要瘦，不能够胖什么的？啊，难道瘦就是一定铁定的真理吗？我就找出一个经理来，把他照片贴出来，他是180公斤，你怎么办？啊，我说我不否认有例外，我只是告诉你表象是这个样子。啊，所以同学们要了解，我只举个例子了，我并没有。好，圣诺芬尼的话呢，他最著名的反对
这个拟人化，就 anthropomorphic 的神学概念。 anthropomorphic 是两个希腊字，一个是 anthropos， 你们读过人类学就是 anthropology 嘛，啊 morphic 的话 morph 就是那个形象，就是以人为主要的形象 anthropomorphic， 啊这两个字的结合。 anthropomorphic 的意思就是说拟人的，就是说哎神长的样子像我们一样。所以说这个圣洛芬尼他说，人因为文化上以及环境的因素必然会受到文化的决定，这我刚刚说过，同学们也可以了解啊，文化决定论经常在提到普及的理性原则中受到忽略啊，对神的描述是最明显的啊。我们来看一下圣洛芬尼最有名的话，就是说非洲人膜拜的神一定是黑人啊，那北欧人所膜拜的神的话一定会是金发蓝眼的白人，就是人很自然的有这样啊。如果马跟牛有手，他们画出来的神像一定是马跟牛，不会是人的样子啊。所以大家一听现在就发觉，当你我看了很多同学在点头说没错，就是这种情况，那表示你已经的哲学细胞在启蒙了，在发芽了，你会发觉说啊，原来人受到自己文化的局限性啊，比如说这个你看到什么哪吒三太子出来逛，不管怎么讲他也是长得台湾人的样子或是华人的样子，你不会弄出一个金发蓝眼的三太子。我看了一下三太子各种文化创意的造型没有改变过人种，为什么呢？因为那是底线嘛。就三太子有时候带飞机、打手机，什么都有，这个都可以。那突然三太子金头发了，大家就说那是妖怪，三太子的敌人，啊，对不对？就不能够说人种不能变，没办法跨越这个文化啊。所以基本上认为人在做判断的时候呢，必然受到主观因素的影响，但是却特别喜欢以客观真理的态度来说服他人，啊，这个就大家会把自己的主观态度客观化，然后来说服他人，这个就是所有政治、社会、经济上的冲突的来源，啊，很多人我们都受到这种情绪的影响，啊，这个是，确实是有这样的，因为我经常做这个，我经常做这个，大家都知道嘛，我有每个礼拜都会做那个财经台的节目嘛，一次到两次，那我就发觉说，哎，财经台的节目比政论台要好。为什么呢？因为财经台节目它是涉及到能不能赚钱的问题，所以就不能够以地域的感觉作为诉求的重点，对不对？因为人家赚钱赔钱是很严肃的问题啊，你打了台大教授招牌在那边乱讲，然后人家赔钱了就骂死你，人家不会骂你，人家骂台大，对不对？所以大家知道我这个林森铝箔啊，压力很大嘛，对不对？因为我没事干，我就为了那区几个，就是普通数额，然后要去搞这个麻烦，但不，我把我的哲学理念说进去。我曾经说过，我说这必须要实事求是啊，因为涉及到赚钱不赚钱的问题，就是按照实际情况来讲，就我只能够讲出我认为是对的东西啊，但是我不能够刻意的把我认为主观的东西把它客观化啊，是这种情况下，所以常常要做这种训练。我觉得这个训练其实蛮好，而且这种训练大家也是应该要注意的啊，所以说这个用圣洛芬尼的这种神学的观念来告诉大家，这个我们要怎么样来避免这种问题啊。所以对于怀疑论立场而言，圣洛芬尼的观点具有决定性的影响，一开始这是最重要的，所以大家也听得懂，这是个神学的观点。他甚至于认为，即使某人对某个事物说了，也不代表说对了，也不代表他知道真理是什么，因为他有可能是猜的，就像信念这样的问题啊。所以说对圣洛芬尼的介绍啊，我们称他为先苏哲学家，就是先于苏格拉底的哲学家啊。我讲的有点快，但我的道理一直在重复，所以同学们没有什么听不懂的道理啊，没有什么听不懂的道理。那你听得懂的时候呢，你现在唯一缺的就是两样东西。第一个，你怎么样消化这些人民跟理念的结合啊，你要花一点时间来消化一下，你会发觉，因为确实是你要从一个一般的尝试的理解进入了哲学专业的过程当中，你会觉得有一点痛苦，你就会觉得有点痛苦，就是说要追求这个，就是比如说就有点像这个不是单纯的放弃自己原有的信念而已，这是基本上一个自己人生开启的一个转变啊，就是哎，有些事情确实主观不能够透过自己强词夺理变成客观的东西啊，这个例子非常多了，我也不需要一一介绍。但是同学们如果有兴趣可以问，
那我们可以讨论，我们讨论的过程中很重要，可以不上课的。好，那第二个部分的话呢，就是你怎么样在理解后把这些理解的结果放在你生活当中来。那所以也基于这个缘故的话，我就说我们来介绍一下苏格拉底，因为我觉得苏格拉底是不单纯是西洋哲学的一个真正的始祖，而且他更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他找到了探求真理的方法，就是对话，经过对话形成辩证，啊，经过对话形成辩证。我跟大家讲，这个基本上的方法是这个样子，像我们两个聊天。啊，人叫什么名字啊？我什么名字啊？然后你什么系啊？我什么系啊？然后你知道我什么系吗？你这个系。然后你现在住在这边干嘛？我来上课。然后你有没有坐错教室？没有，啊，就是这样。那这种对话呢，没用。为什么？因为这个都是 factual， 没有 analysis， 只有事实。就你什么说？你是什么 ？What are you doing？ You I'm doing this 什么？这个不重要。那对话是讲什么呢？就是要有个题目，比如说，你知不知道你为什么要来受教育？啊，比我替你回答好了，免得你耽误大家时间，也不习惯。还是说我就这样问你？嗯，替我回答。啊，替你回答哈，就是我为什么受教育？就是我认为受教育比不受教育好啊。啊，那我说那你为什么要来台大受教育？那我认为台大比其他大学好啊。对不起啊，这有很多师大、台科大的都举例子，台师大、台科都好，大家都好。啊那这样，那我认为台大好啊。那我说你认为台大好在哪里？啊，好了，那他就要说，台大好的原因是因为，他比其他的学校自由。这大家很喜欢讲的答案。然后我就要说了，听你说，你看着我，等到你忍不住，你讲说，老师你不要再乱讲了啦，我不是这个意思啊，我在挑动你的情绪，啊，对不对？然后讲说台大呢，自由。我说你认为自由就足以证明台大比别的学校好吗？是不是因为台大比较自由？你说对，台大比较自由，所以台大比别的学校好，而自由是好坏大学判准之一，或者全部。啊，那我说，那请问你知不知道什么叫做判断比较自由跟比较不自由的标准？那你就要讲了，说比较自由的标准是第一啊，我们校规可以违反啊，啊，我们学生还可以造反啊，啊，我们这个老师可以骂啊，对不对？然后我们校长可以批评啊，这个都是自由的。那我说校规可以违反，啊，然后这个学校可以这个可以造反，然后可以骂老师，可以批评校长，就比较自由吗？你觉得这样是会不会比较自由？这样是不是比较自由？这样可能是的确比较自由，但是自由没有限度吗？啊，可以乱骂人吗？你为什么不去骂你爸爸呢？然后讲说不行，我让我爸爸骂我爸爸就断了筋缘，那以后后继无力，我无以为生，啊，那讲说你骂老师可以吗？你可以骂任何人吗？好像不行。那如果说不行的话呢？那哪个学校可以呢？没有学校可以。那他们不都一样吗？都不自由啊？还是都自由？不都一样吗？校规内可以违反校规吗？对不对？你可以放炸弹吗？啊，不可以，对不对？你可以在学校做这个做那个吗？说我可以在学校宣扬台独，非常好。师大不可以吗？啊，台科大不可以吗？人家台独的，人家马上武力在台独嘞，啊，比你更猛，啊。有没有比较自由？嗯，没有，那比较弱智。对呀，那弱智跟自由完全无关啊，对不对？这就是你心里的想法吧？是不是你心里想？是，你看他点头了。好累啊，上你们课真的是。这说明了什么？这说明我们讨论的结果讨论了个半天。啊，我认识他，所以我不会问他问题。啊，所以我们说明的结果讨论了个半天以后，我们得出一个什么样的结论呢？我们没有得出什么答案。我们原来一开始是说为什么要来台大？台大比较好，因为台大比较自由。后来讨论结果变成自由的定义啊，就发觉自由没办法被定义，啊，好了，这个时候我们得到一个最大的收获是，所有我们在对话的过程中一直环绕一个主题，跟我们一开始前面讲你哪一系啊，你干什么，你来上什么课，不一样了，因为我们其实可以一直不断的深入下去。所以，假如你有强调讲说，老师，我下礼拜你还坐这里，我就想起来，老师，我想起来了，我们定义自由的方法不能够靠校不校规啊，批不批评人啊，骂不骂人，不是，这不是重点。我们自由的感觉是一种感觉，啊，我们要感觉上的话呢，当人家要限制你的时候，我们没有限制；当人家不限制你的时候，我们自己知道该做什么。比如说你提出比较好，就然后我再继续否定你的定义，这种是柏拉图式的对话，这种是柏拉图对话录里面记录的内容，
而 其中的来源方法的应用是苏格拉底的方法，就是这种否定的方法，就你讲任何东西我都在否定啊，或者我讲任何东西你都在否定，这种话呢，对话当中真正能够达到真理的就是否定，指出别人的错误，指出别人说，因为你很认真，你又认错啊，你不一定认输吧啊，所以说这种叫苏格拉底的对话，就是我们现在要介绍苏格拉底跟怀疑论的一个基本的态度，这非常非常真实，而且我们在整个西洋哲学界都认为否定的方法，它最大的效果就是指出别人的错误的同时，让很认真的人在认错的过程中懂得如何追求真理啊，所以说同学们可以了解我讲的每一件事情，我们有助教在那边，你可以问，绝对是最佳诠释 The best interpretation of Socrates 啊，绝对是，为什么？因为我们当场在大家面前做了一套我自己单口相声啊，自问自答，自己否认，然后还有一个人一脸我解释一下，就一脸很幸福的样子，幸福不是 happiness 那幸福，是 convinced 啊， he was very much convinced。 我跟他讲说这是你的意思，他想一想说是的啊，所以这个就很难得啊，就我很感谢这个同学，就是说因为我碰到很多很刁钻的同学，讲说不是就不是，我就不喜欢来啊，这真的就不一样，那没办法上课了啊，所以说我要强调的这个就这个重点啊，这是我自己拍的，我每一年夏天都会到希腊去上课。我很简单的跟大家介绍一下，为什么我称苏格拉底的哲学是怀疑论的代表？所以同学们一定要回去后哈，要 Google 一下这里面的内容。记住哈，我们的课不是很轻松，说听完老师表演以后就没事。我一直不断的要你们读书，而且我昨天上课跟今天上课我都是提供英文资料。我认为大家在台大读书有通识教育机会，英文一定要好啦。英文一定要好，一定要下功夫了，不要说是我只会数学我不会英文，我只会白话文我不会文言文，不要这样子，台大学生不要有这种观念，吃得苦中苦方为人上人，就台大学生一定要告诉人家说我可以做平民，但是我要超越一等，脱颖而出不难了啊，这个大家一定要了解，就是说一定要费功夫去读书，不要说老师没有盯着你读书我就对读书没兴趣的，那这种人没有必要到这种学校有讲求自由的学校来嘛，对不对？如果你自己对自己没有约制力，你来自由学校，你不是害了自己吗？啊，这里话呢，这里既是天堂也是地狱啊，对不对？因为你拥有自由的同时，你不会善用自由。我倒并不是在说大家，而是要告诉大家，要透过加强自己的能力来增加自己理解的可能空间啊。An unexamined life is not worth living.这是最有名的一句话，你在所有的 Google 一打这句话，他一定告诉你说出自于柏拉图对话录里面的一篇辩护篇 Apology 啊，是苏格拉底在他辩护自己。苏格拉底为什么有名你知道吗？苏格拉底在古希腊雅典城里面跟所有的公民对话，跟年轻人的男性对话，跟各式各样的阶级的人对话，引发公愤，居然在啊，公愤，因为他谈话的内容当中批评了古希腊雅典社会的政治、宗教、教育跟道德，啊，就是批评像我这样上课一样，啊，就是对什么事情都是嘲弄一番，啊，然后不负责任，讲完就算了，啊，下课了，很多古希腊人受不了，认为你侮辱我们雅典人，就像现在有些人认为你侮辱我们台湾人一样，啊，所以呢就判刑。判他有罪，啊，他居然真的被判死刑，而且还服毒自杀了，啊，所以说这个他的死，对哲学界来讲，就像对基督教来讲，只有耶稣可以比拟，或者苏格拉底可以比拟耶稣这个地位。另外的话呢，这个 The only thing I know is that I do not know anything。这个我今年夏天呢，在希腊，我这个去希腊教希腊哲学给有钱的中国人听，哇，就录下来了。非常好，感觉非常好，而且我建议大家穿一套戏服，一个 T 恤，这个戏服呢，这个大声就叫做这个就是这个就是这一句话啊，这个Aida Odi 啊，这个 Oiden Ida， 就是 Aida， 就是我唯一知道的啊，这个 Odi 就是啊，这个Oiden
啊，就是没有一打，一打就是知道的意思啊，就是我唯一知道就是我什么都不知道啊，就这句话，然后跟他们解释这个情况啊，所以大家就觉得说我唯一知道的东西就是我什么也不知道啊，就我们穿了当戏服，当我们的队服啊，我们到了戴尔菲的神庙当中。在这个路上碰到很多希腊人都非常非常惊讶，这个什么中国人现在这么有水准呢、啊？就是跑到这希腊来学希腊哲学，然后由我在那边介绍里面的课程，我觉得那个很丰富啊，我觉得很丰富，主要是在讲怀疑论啊，跟我们课程中。那苏格拉底呢，他的方法就是我刚刚跟大家示范的，就是一种诘问法啊。这种诘问法呢，它其实包含的是有三个特征，第一个。他表面上是两个人之间针对一个题目，有一个人的话呢一直被问要给一个定义型的说明，然后另外那个被问的那个人呢被迫要回答，然后第二个呢问的那个人呢其实早就准备好要否定他讲的任何答案啊，所以是那个否定的话呢是任何答案，所以这个是第二个重点，就第一个重点是定义，第二个重点是否定，然后第三个重点是什么呢，第三个重点是你们，就是我们两个人在对话的时候，其实真正在听的是你们，真正有感觉的是讲说，你们感觉上会有三种不同的想法。第一个，妈那家伙怎么搞的，就没有话语权了，就被老师带着走，不爽，啊，年轻人都不爽，啊。第二种的话讲说，老师回答本身就有逻辑错误啊，他怎么没有办法快速的掌握这个要领呢？他不习惯，他第一天上课还没搞清，你去学哪一系的？数学系，那刚好数学系讲话最慢的啊，对不对啊？所以说这个刚好、啊，你永远要坐在这里，我每个月付你钱啊，你要的太棒了啊！就说哎，到时候你们就知道，慢慢就知道数学系的要领对哲学课来讲帮助太大啊。然后呢，第三个时候呢，同学们讲说，哎，老师根本就是用语言压迫他，老师讲话速度好快，然后他一个字也没讲，老师只问他说你同不同意，然后他一点头，老师说你看吧，然后继续讲，不公平啊，不公平啊，这种对话的话呢没有益处，但是真正享受到的是你们啊，原来有一种对话它是可以以定义为出发点，然后不断的否定别人的定义，而同时是讲给周遭的人听的、啊、老师并没有说我们两个之间，我们两个是演给大家讲起来，就是我一个人在演了，你们只看到他的背影，但是也演得很好，因为他永远就是这样，这个就是我要的啊，是不是这种情况，不以后你慢慢就习惯，这个就是苏格拉底要的效果，你去读全世界最伟大的哲学著作，就是柏拉图的对话录32篇啊，你带皮包的话呢，原来是学生时候带 Coach， 后来稍微有点钱带路易威登，最后当了富二代老婆的时候，你带的是爱马仕。你在台大一读书的时候，你原来是读村上春树，后来的话呢，稍微读一点什么什么什么江索米尔 on Liberty， 什么江洛罗尔斯，最后你读到柏拉图的对话录，那是最高级的啊，最高级读柏拉图的对话录，因为它是活的，对话录嘛，书是活的、啊。对不对？你读柏拉图对话录书是活的，因为你刚刚讲到对话当中，我们两个在讲，然后你负责记录每一段话，记下来，然后老师的表现怎么样？然后其他人的话呢，过了几百年以后再读的时候讲一讲，就像当场身临其境讲说，其实那个人应该讲这句话啊，他结果没讲，来我来写，这个书是活的，你知道吗？说老师在问的时候，台大比别的学校好，是不是因为他比较自由？你马上讲说不是，是因为台大资源丰富。没有资源想办个屁大学啊！对不起，没有资源想办什么大学，啊，对不对？啊，就是大家就可以很清楚的看得出来啊，非常非常清楚的开始了解啊。然后如果说谈资源，我说好，那资源的话就有好大学，是不是越有钱的国家越有好大学？啊，像你那个卡达，是不是一定有最好的大学？沙烏地阿拉伯是不是有最好的大学？啊，对呀、啊，啊，为什么呢？因为有钱可以使鬼推磨啊，连鬼都能够教书了啊，那人还不是教得更好，啊，所以。有完全不一样，所以你可以参与，啊，所以说这个是大家看了我不讲了啊，所以对话的魔力，不管怎么讲，对话有一种启蒙的功能，这个是我称之为魔力，啊，这种启蒙的功能，这种对话 ，dialogue， 啊 ，dialogue 的话呢就是对话 ，dia 就是两个人 ，log 就是两个 logos， 两个 language，
可是辩证叫 dialectics， dialectics 那个 lectics 是来自于希腊字这个 lectum， 复数是 lecta， lectum 的意思是一句话让它有意义的元素叫 lectum， 所以 dialectics 是两个人在交换这个话有意义的元素，所以大家才会产生启蒙的功能。哲学里头要的对话是这种对话啊，同学们可以稍微去体会一下，就是说当你阅读哲学的时候，你自己就本身 engage 一个对话的过程啊，所以说这个对话特别在这里。好，我们现在回到 skepsis 的就是持续调查，持续调查的首要关键就是要能够发问，发问就是要能够怀疑，能够怀疑的主要原因就是你已经有一个系统性的理解，你才能够怀疑，否则你现在学的高中的东西，大家像我以前，我们以前，我不知道你们现在高中，你们现在高中不读三民主义，我们以前读三民主义，他要求你不要怀疑，但是有三民主义的时代是非常好的，你知道吗？因为每一个人都充满了怀疑精神啊，那很容易被怀疑的。你现在物理、化学、数学，你高中读了，你怎么怀疑？可能性是零啊，对不对？你怎么可能怀疑数学？虽然你在数学系读书，对不对？很难啊。但是你读的历史跟地理很容易怀疑啊。比如说我以前读的是东北九省，现在变成东北三省，到底哪一个真的，哪一个假的？哦，你懂一点历史，你就可以怀疑了，对不对？所以说我们以前的时候最大的科目、最有效的，对我个人而言最有用的科目是三民主义啊，从每一句话都可以被怀疑，练习了怀疑的精神，啊，听起来很好笑，对不对？但我讲的是实话，啊，我讲的是实话，就是哎，但你现在的话呢，如果高中的基本学历的话呢很强，所以你知道吗？大家一直有个问题，在国外就有很明显问题。为什么国外的大学学费很贵？因为你可以不要读啊，你基本学历够了啊。像以前的英国的首相 John Major， 他没读过大学啊，没读过大学照样当首相。为什么？他基本学历都已经完全充分了。你把高中的所有物理、化学、生物、数学，再加上什么人文、什么社会的全部学完了，够了，当首相够。你来大学，你如果来大学没有学会怀疑论，没有学会怀疑的精神，没有办法提出问题，没有办法做批判。你根本就在浪费时间，你就等这张文凭好了。你根本就能够教你什么东西？我自己教了这么多年书，我对我自己都开始怀疑了。那不要说你们了，对不对？所以同学们要了解，我是讲实话给你听，我这个实话是留下历史证明的，对不对？因为有这个影像在这边，几百年后都会存在。好，所以说苏格拉底不但以对话的方式持续调查真理，还认为若人生不进行持续调查的话，这没有获得美丽人生的可能性。这句话要大家去了解它的意境啦。啊，为什么持续调查、持续怀疑是人生比较丰富啊？其实很多人已经慢慢感觉得出来，啊，天生我才必有大用，啊，像比如说你是真是进来的还是考进来的？真是。哇。原来在高中就数理班的吧？对，好，我帮你回答啊。然后在真试的过程当中，我完全没有感觉到真试你的委员构成任何挑战吧？是笔试，是笔试，笔试，数学系的笔试啊。这个笔试是这个 written exam， 不是这个 look down upon 的那个笔试啊。没话讲了，笔试就不用说话了。你进数学系以前有没有说过任何一句话？没有，我相信没有啊，因为他们数学系的老师绝大多数也都社交障碍啊，差不多啊，嗯，有的时候我们系上有一个啊，有一次我看他，我们系上有一个，如果你对哲学系熟就知道了嘛，有的时候啊，就这个也是哲学问题，就他见我面就很紧张。啊，你怎么了 啊？就是岳老师，都靠你了啊。然后后来我讲说，你怎么都说不出话来。后来有一次碰到他太太，我说这个我们在一起讲话都是我在讲，他都没讲话啊。你不知道，有一次我跟他们这个数学系第一名啊，奥林匹亚的得过银牌的，说他们在一起坐一桌数学系的吃饭，然后啊，我老公是当时间吃饭唯一有讲话的人，其他那一桌都没有讲话。我说那天哪，那吃饭不讲话，那来干嘛？那就吃饭呢、啊。我的天哪，那跟吃便当什么不一样？对不对？啊，我很难想象吃饭不讲话。像我吃饭，宁可不吃饭，一定要讲话。
法国人习惯啊。好了，就这个感觉啊。这个不是这个，大家知道为什么怀疑论可以促进一个美满的人生？我必须强调，我刚刚跟大家并没有浪费时间。数学是纯形式知识 ，formalized knowledge。啊，人家讲说有一个澳洲的农场的一个主人，很想要解决一个数学问题，说我这个农场这个面积最多可以养多少只羊？人家讲说，那请个数学家来告诉你最多可以养多少只羊。就是数学家来讲的第一句话，他说算了算了，不要讨论。为什么呢？因为数学家来讲说，让我们假设每个羊长得跟球一样。啊，算了算了算了，啊，为什么呢？这个纯形式知识，啊，纯形式知识呢，它永远是对的。我告诉你，人家数学家了不起，我们一般人呢，啊，内心很焦虑，啊，很焦虑。为什么呢？你不知道是对是错，啊，我以前在大学的时候谈过恋爱，啊，看个女生，我看了印象很好，啊，不晓得对还错，觉得这个是存在主义式的问题，啊，所以说英文里面有个字叫 commit。啊，叫 commitment，commit 是动词，只能用在两件事情上，一个是自杀，另外一个是结婚，啊，对一个婚约的 commitment 跟一个自杀 commit a life， 啊 ，suicide， 啊，就这两个字。后来我一开始我不能理解，后来发觉真的有道理，啊，自杀跟结婚，不晓得哪个比较差了，啊，这确实有这个感觉，但是因为你生命当中你做的决定，你都永远不知道对还是错，啊，对不对？但人家数学家没这个问题哦。人家数学家完全没有对那个整个 apodexis 那个 inference 当中错就错对就对非常清楚哦，只是推理的当中你能不能够做更高深的假设如此而已哦，没有什么在整个推理的过程，请注意哦，因为数学是从公理经过推理达到定理嘛，你把中间推理那段拿出来，推理本身不会错哦，所以数学家从来没有出错的可能，他多说无益啊，对不对？那我们一般人讲的话的话很多，那要说出什么话有可能出错啊，祸从口出啊，对不对啊？这个你少说一句人家又不会以为你是哑巴啊，对不对啊？等等等等话的，所以大家长期来讲就觉得说，哎，说话的人好像没有用处，那数学家特别厉害，尤其是应用数学家变成工程师，哇，牛逼啊，太厉害了啊，太厉害了啊，应用数学家那不得了，对不对？遇到山挖隧道，遇到海把它填起来，啊，厉害！用数学计算，啊，说计算结果是100年不会出事，100年以后呢，95年我们换个新的，啊，大家觉得厉害，啊，数学家就敢讲这种话，你哲学家敢讲吗？你敢讲吗？你讲谁会信啊？啊，你说你1000年不会变，啊，我们只能够讲2500年不会变的道理，你要讲100年内我们没有一个道理不会变的，啊，所以也从这个角度来讲，这个美满人生的开创。靠的是数学还是靠的语言？你觉得是数学的棘手？美满人生的开创靠的是数学，你应该支持一下啊！啊，美满人生的开创靠的是数学的举手，你不要啊！你不要回头看，回头看，回头看，没有人投票了啦！对，应该不是。他代表大家回答了，你讲大声一点。应该不是啊。应该不是，绝对不是啊！所以说数学呢，是可以给你一个人带来美满人生，对大家其他人带来痛苦人生，啊，对不对？好，那这个是我不多说了，让大家了解，这是正面的人生哲学了，啊！所以说呢，如果不能够对信念展开调查的话，等于是接受了一个虚假人生了，啊！我们先强调，我们有三种人生，数学人生是少部分，2000个人里面有一个，啊。你知道吗？我曾经在我们系上请来过一个英国的哲学家啊，他名字很奇怪，他刚好叫 Bird， 鸟教授，有名啊，有名，非常有名。他是 Oxford 的教授啊，他是2000个人当中一个。他自己整个下午，我跟他讲说，下午的 session 你不用来了，因为他们英文讲的你也听不懂，而且那个内容当中也他们讲逻辑嘛，也没有什么特别的意思。他说没关系，我看一下。然后我看一下，发觉哇，所有的逻辑论文一拿出来，他把里面的逻辑公式拿出来一整理，自己在里面推的演算。他非常 enjoy 这种推理的过程，啊，我是非常打由衷佩服。那么第二种人生的话呢，就是一般的人生，就是以讹传讹，假的当成真的，真的当成假的，无所谓的。
还有一种就是苏格拉底式的人生，啊，就是很积极的面对正面。所以说，只有接受检验的生命才是一个值得活的生命。所以我一开始讲的就这句话啊。所以人生有三种选择了，一种是天赋的，很有天赋的，但没办法。所以你勉强叫一个数学不好的人去读台大数学系，你作弊送你读，你不敢读的啦。真的不敢读的啦，你就是任何，我跟你讲，一般的科技大学根本不敢成立数学系啦，啊，因为一听那个名字吓死了，宁可成立哲学系，也不要搞数学系了，啊，哲学系可以胡扯嘛，数学系你怎么胡扯？还有另外一种人，就是无所谓，什么都无所谓的，啊，这种人也无所谓啦，啊，还有一种就是哲学的人生，啊，所以说基本上我们在分类上就是分类三种，怀疑论是一种极具正面意义的人生哲学。啊，怀疑论是一种，就是说，你笑了一下，为什么？啊，觉得本来是觉得很负面的嘛，对，现在觉得很正面了，了解吧？我没有乱讲嘛，哈、啊，这个，那么这个就是，也就是怀疑论的起点跟终点了、啊，就是说，其实我们真正要从事怀疑论的这个思考，是为了追求美满的人生呢、啊，啊，因为那个态度上来讲，同学慢慢可以体会一下这个。意识的感觉，啊，很多人去在追求人生的意境上去信了佛学，常常会讲舍得舍得，有舍就有得，啊，那么这种感觉，是觉得说人生其实要追求一个均衡，可是我觉得怀疑论态度更积极，怀疑论态度就是说先承认我是有限的，然后再用一种很。更为积极的态度来追求知识是可能的，啊，这个知识有可能追求。比如说我们在大学当中，我刚下课的时候利用时间，跟几个同学在一起讨论说来大学要干嘛的问题。这个问题其实本来是我不应该发言的，因为大家已经搞大学搞了好久了，现在突然这个问题变得越来越具体了。说我们来大学是为了让学校排名更前面吗？这大家就觉得很困惑了。那我们来大学的目的是为了要就业更容易吗？那大家可能更困惑。那来大学的目的是从事学术研究吗？那大家吓一跳，你知道吗？学术研究很可怜啊，非常可怜。因为我最近写了一篇文章，讲说年金改革不能改到大学教授啊，不是因为我是大学教授说不能改啊，因为你想想看，一个大学教授要选出来，他一生要历经多少机会成本啊？对不对？你中小学老师修个教育学分，你们现在每个都可以当中小学老师，看机会，各显神通，啊，台大的机会比一般人当中小学老师机会多得很，照样领年金。可是你当大学教授，你首先，你出国留学，出国留学，如果你读了理工的，工科的未必有奖学金。你读理科的话，你做实验当一辈子高级奴工，对不对？然后，你如果读文史哲的话，谁给你钱？你自己家里要花一笔钱，你出去读时间。几年，八年、九年、十年，我自己读了十几年，对不对？这个成本，然后回来以后过五关斩六将，还不一定有工作啊，还不要说是回收了，通通没有。一旦能够拿到年金的机会，就少之又少。那国家有最优秀的人要冒这么大的风险，结果居然还没机会，那国家人才要干嘛？你说台大能够把这个文学院啊什么？删掉嘛，删掉不成了科技大学嘛？你变成台科大，人家已经有台科大了，你要合并到人家那边去吗？你懂吗？这个问题就，所以说大学本身来讲要存在的这个问题，其实是刻不容缓的问题啊！你一定要告诉同学们一件事情：你从事学术生命是你做人的基本义务。不管你在不在学校，不管你读不读书，大学教育只是加强你这个信念，对不对？啊，要有这样子的一个认知，才能够进一步的发展。否则现在搞大学的目的，大家就很茫然呢、啊，对不对？因为这几天刚好就是有关于排名的问题啊，所以说啊，未经调查的新年级，他因为他们产生的行动，这个就构成了错误啊。往往这些错误涉及好坏对错的判断，让我们在这种观念上、行为上产生了很多的冲突啊，产生了很多冲突。所以说，你必须要。面对，我再强调一遍，必须要积极而且乐观的态度。为了捍卫自己的立场，意见不同会各持己见，提出论证、做法跟经验，证明自己是对的。那这些不同的想法当然要被检验，
这个是我们在讲苏格拉底的哲学当中很重要的一个观点啊，就是他强调的一个重点就在这里啊。那么结果就是苏格拉底的观点，理性就是否定每一个问题所产生的判断，然后持续调查啊。所以说大家会注意到，因为这件事情啊很不一样，哲学的对话跟调查对于一般人来讲是很不习惯的，因为你做人做事都是当相愿舒服嘛，对不对？你要违反别人的想法很难呐、啊。说句良心话，我有的时候觉得我当老师的稍微指责一下学生，学生的表情都很难看呐、啊。稍微指责一下，有的我当爸爸的稍微指责一下孩子没有高兴过、啊顺着讲，哎，要钱这里都有啊，都很高兴啊。这个确实是要给别人的答案提供一个否定的答案，太难了，太难了，啊，要否定别人太难了，当相愿谁都会啊，啊，做一个受人爱戴的老师，啊，学生永远100分，啊，但是你学生长大以后会发觉，假如老师有奶头的话呢，就把那个奶给咬掉了，你知道吗？啊，就是把我害惨了，根本就让我一直是觉得自己很有成就，后来发觉遇到老板才发觉自己根本一点能力都没有，啊，所以说这个我跟大家哈讲一个很这个很具体也很重要的一个观念呢，就是我在留学的时候，因为过程并不太高兴，不太舒服，被教授批评的很激烈，可是我现在回头想起来。我一生中最大的好处是我在一个非常严格的大学受教育啊，我在留学的时候非常严格，严格到什么程度呢？那个教授对于学生的论文就是整个就 turn down， 就不在乎的啊，哲学论文写个几百页结果被 turn down， 太可怕了，妈妈死了，房子卖了，什么都没了啊，学位也没了，这太可怕了啊，这个等于是现在回想起来，所以我平常我很少聊到这个留学细节啊，这个太可怕，现在想起来都余悸犹存，晚上睡觉前几天还睡觉梦到一次啊，妈吓坏了啊，就是真的吓坏了啊，因为这个不管多努力都，但是我过了我过了关了，我拿了学位回来，后来发觉哎，没有经过这种困难考验的人跟我根本不能比，根本不能比啊，有很多人以为就哎，这写个论文写完了，我说你会，你讲讲看你写什么东西，讲不清楚，我是从头到尾讲得非常清楚啊，所以说对于人家的要求，但是我现在为什么会感受到我的教授给我的训练好啊，因为我被他否定，我很认真然后被他否定，然后他讲说你不改你不要毕业，我只好改的过程当中我发觉啊，我真的有错，所以我进步了啊。我告诉大家啊，你要学习的时候啊，比如说你写了一篇好文章拿给五个老师看啊， ABCDE 啊， A 到 D 老师都说写得好，如传之笔，写下惊世之奇文，95分，只有 E 老师就是我是给你40分，请问你最重视哪一个人的成绩？用你的感觉来讲，你最重视哪一个人的成绩？ E 老师啊，为什么不重视 A 到 D 呢？给你95分啊，这老师哇，学生你哪一系的？园艺系。哇，你这个园艺就做得太棒了，这个人就长得像园艺，就哎呀，都好，太好了，啊，都就夸奖你，然后只有一老师说给你40分，那你自己说，其他老师给你90分讲废物，妈看都没看啊，你不敢不给我高分，可是对一老师你很惊讶啊。他怎么会否定我呢？他难道知道我在混吗？我没有混啊，我很认真啊。为什么别的老师肯定我这样？所以你会去找的时候，你不会去找95分，你会找40分的。你甚至一开始讲说，老师，你说你为什么只给我这么低的分？如果老师讲不出理由，你就当场给他一个巴掌。老师一讲完以后，你马上羞愧难当啊，觉得自己行骗多年，终于被发现了。被否定的印象是永生难忘的啊。所以大家知道这个 the power of negation 不得了啊，所以你在对话过程当中如果有一个人跟你不一样的想法又能够说服你，这种人是恩师啊，管他在干嘛的
对不对？要否定的，所以我常常做这种实验，你知道，每一次我就没有办法，因为现在的学生，因为绝大多数人都在拍年轻人马屁，啊，说年轻人好啊，干得好啊什么的，要革命啊，天天革命啊，有可能这样干吗？啊，所以说这个情况就很不一样。所以说这个 power of negation 就是，所以说苏格拉底的怀疑论精神就是持续针对所有的问题寻找真理，同时否定所有人提出来的判断。啊，就是这种情况。所以建构苏格拉底怀疑论的四点：第一个，没有经过检验的生命不值得活，这我已经说过了啊。第二个，原则性的规范是存在的，客观真理是存在的啊。那么而且适用于所有的人，不受时空限制，那这一点非常重要。所以大家要知道，客观真理存在这件事情是一个很重要的信念。比如说我讲一个最近比较几件比较敏感的议题，大家会认为啊，读中文只要能够表达意思就好啊。我这样讲，我把文言文跟白话文的问题扩大来看，读英文就是能够表达意见就好。可是同学，你知道吗？为什么任何语文的表达有高深的跟浅显的？比如说你读书的时候，你考托福跟考 GRE 的智慧就不一样，对不对？这你们都知道的。那因为你学语文的时候，你如果学了高深的语言，你自然就会浅熟的语言。你如果只会浅熟的语言，你没办法 upgrade 你自己的层级，是不是这个道理？是不是道理？比如说你要用你的成语表达的时候，你古文读得多，你在古文中随便挑出一两句，只要四至六句成句的，那就是通俗的成语。但是你白话文读久的话呢，你没有办法提升你自己本身的意境。我觉得这是一个学习上的对自我的要求，这个其实是因人而异，让大家自己来。只是你的教材中的提供，我觉得老师可以觉得按照自己的情况，你教材中都有。或者老师如果一教台大的学生说不行，你非给我下功夫，比如说你要准备考台大的话，那有一些人的话呢，他读的是，他说老师我没有那么大意愿，我就是没有勇气去说我不要读大学而已，那你当然就简单一点呢、啊、这是因人而异的事情，这个不是一个整体的一个标准，但是他的客观原则是我前面讲的啊。比如说我跟各位同学讲，你万万要记住，有一次我在学校开会的时候讲，很多人讲说啊，如果说是这个英检中高级的初试过不了不能毕业，这件事要修改掉。我说不要讲修改掉，不要动不动就修改掉，一定要让他们觉得痛，一定要让他觉得说要下功夫，学习就是要下功夫，这是客观道理。没有人说轻松学习永远学的这个小猫叫小狗跳，然后一直学这种英文学到大学毕业，没有可能，没有可能，一定要坚持。但是没有人会坚持，为什么？得罪年轻人，年轻人觉得说我玩都来不及了还学什么啊，都这种心情。但是我们的学生不要这样想，这是客观道理存在，就是说吃得苦中苦啊，要学习东西嘛，要不学也无所谓啊，不学，我现在强调重点，不学无所谓，但是不要到台大来，不学无所谓，不要到台大来搞这一套啊，这就是我认为的。我就是学苦就要能够吃苦，说我不想吃苦，但是我要台大毕业，不要来这一套，违反客观真理，数学系除外。数学除外，因为他天生的，啊，数学系除外，啊，其他人的话说我不要学，然后我就要想，尤其是英文教育，像你们数学系英文会好的人，我很怀疑。如果是有按照这种态度，我很怀疑，那不下功夫怎么学，怎么学语言？啊，我讲的中文都学不来了，还学英文了，哎，你站在这个年龄，你打着台大毕业的招牌，你英文讲不清楚，你好意思说你台大毕业的吗？你好意思吗？对不对？所以说这个是客观真理存在，我讲的是这个道理，啊，就是说要检验某，想要过得幸福之后，必须检验某些人的不义、自我批评以及错误的目标，啊，总之这个原则就是否定错误，啊，我把这个立场说的这样，就同学要讲说，哎，老师不一定。我照样很轻松，结果学习非常成功。我没见过。我看过那种所有这种用网络上教学的话，其中一个最大的关键是它永远没办法深化。机器人教学它没办法深化，为什么？机器人不会说你学不好了，啪一个巴掌打过来。机器人不会打人啊，有这种程式也不对啊，而且这种机器人乱打人也不危险啊，对不对？很奇怪。但是问题是大家都知道啊，啊，有客观标准。我再强调一遍。
我不是说不能够快乐学习，可以，但是你不要到台大来。啊，一个好学校就是有要求很高的标准，说不用努力就想什么的啊，混一混就毕业了，不要来这一套，不可能。我学过三种语言，你知道吗？学语言的过程当中，妈非常痛苦啊，哎，非常痛苦，但是学完以后的感觉非常爽啊，啊，为什么？你只要比人家早一步先下功夫，接下来的话你就坐收成果，知道的人越少你越爽，对不对？如果大家像我在别地读书，人人都会好多种语言，就没什么成就感可言。在这里哇不一样，完全不一样啊！所以说告诉同学说，怀疑论在这个当中是借着变成一个积极乐观的学习。当然了，讲这种话当然有同学就开始不爽了啊，就说我从头到尾都很快乐，一直读最好的学校，也没费很多功夫。同学张开眼睛看一看，什么叫做世界。我昨天上活用哲学跟同学讲，搬出一大堆英文本要读， Economist 要读， BBC World Service 要读啊，网站要听要读啊，为什么？台大学生嘛，所以我都不要读，转学嘛，很多学校不要求啊，对不对？不要在这边勉强讲这个话得罪人啊。老师你什么东西，你跟我讲这种话要我转学，你可以不转学啊，继续待下去啊，但是关键是这个实话，做老师的要说出来啊，对不对？说快乐学习，快乐学习的话呢，你跟不要跟你们周遭比啊，跟全世界比啊。有一个观点我很不认同啊，大家说台湾的人才都跑到外国工作了，有本领的人才去外国工作啊，说英文要好才能够到外国工作啊，对不对？说全部留在这边的话来干嘛？搞学运啊，啊，反课纲啊，啊，那有那关什么用呢？啊，这个是我讲的实话哈，不是不一定实话，大家可以怀疑。看我讲有没有道理啊？大家可以想一想，说不定我错了啊。所以说，真理在每一个人心中，这件事情，这个真理有很多种含义啊。啊，每个人心中，像都有一种对真理的认知。我有我的认知，你有你的认知。你如果不说出来，你的真理的认知永远只有那个 apodexis 的那个感觉，数学的那个推理的感觉。这种推理的感觉，完全属于个人的。没有价值，有一种感觉，还要配合辩证的能力把它说出来，这个就有价值。比如说我刚刚强调我讲的观点，有些人不认同，有些人不认同，有些人很认同。我刚刚甚至讲另外一个观点，我根本上就反对高中生人文社会科学的概念，虽然我在那边教了七八年。为什么反对？我认为高中生的教育跟大学教育本质上的不一样，怎么可以用这种社会科学的方式来做衔接？啊，我的理解是这样子，我这个我自己心中的感觉。但是如果我不说出来，永远在那边偷偷摸摸的把所有上过这个科学营的人嘛扣五分，那这个跟当间谍有什么不一样？这不神经病了吗？那我说出来以后，就有人讲了，老师啊，我的观点跟你不一样。我认为高中生的话呢，就是跟大学，我们现在高中跟大学是一样的，我们也选修学分，什么都一样，我们也追求创意，我们也准备做学术人，好啊，坚持下去啊，啊，做学术人你要知道你要付出什么，人文社会科学的啊，不是数学物理的，啊，那这个话，这是我自己的认知，所以我也不例外，我也把我新的想法提出来跟大家一起来做检讨啊，这个，所以说每个人，啊，所以说呢，虽然没有人可以教啊。但是，啊，我们要宣称是教师的哲学家，可以透过发问的方式，让对话人知道什么是思想与对的行为。啊，我刚刚就做了一个示范。啊，我只要强调一个重点：你每一个人心中都知道什么是真的，什么是对的，什么是客观的。每个人心中都有自己的认知标准。如果你非常 enjoy 这种像这无有美玉藏于私待价而沽之这种不要让别人知道就是我自己独自拥有的话，如果你 enjoy 这种感觉 fine keep this for yourself 啊，但是有一天你一拿出来别人完全不认同的时候，你不要哭，你不要难过，因为你根本没有跟别人沟通过。但如果说你能够有这个机会说出来，然后跟别人公开的讨论、辩论、论证，那这个机会就很不一样。
啊，这个机会就很不一样。为什么？因为不是属于个人的，别人认知的啊，在这个说法上来讲，所以说用诘问的方式展开的对话啊，逼迫人展开批判跟检验，这个其实有一点违背人情，违背常理，尤其是违背我们这种沉默是金的社会啊。所以我有的时候会发觉，这个去外国受教育最大的差别就是发问能力的差别啊。我在那个 University of Scranton 教过书，我在那边教过两个礼拜书。我第一次我去教科学哲学，我本来在台大主要是教科学哲学啊。我第一次上课，他们一堂课只有50分钟，上完就没了。我花了时间准备了投影片，讲了40分钟，后来10分钟问 Any question？ 一问完，哇，不得了，吓我一跳，全班举手，你知道吗？美国人讲哇，吓一跳。然后我随便问了一个人，跟讲说哇 ，Why was very good， but I didn't understand a single word of it。我一听吓了一跳，不晓得该怎么，随便呼隆了一下。下课我一直在想，这到底怎么回事？我第二天上课50分钟，我心里想，豁出去了，我就一句话 ：Science is based on the method of induction, which collects the all sense data。就这一句话，然后 Any question？整个讨论50分钟又快又好玩又有趣，哇，又有的发挥。我所有想讲的东西都讲完了。原来我要准备的东西讲得痛苦的要死，还要看一下自己都不知道自己在写什么啊。现在这一次我完全是表达，哇，学生也高兴，我也高兴。后来我才知道，原来大学的教育应该是这样子。啊，大学教育应该是这样子。老师的目的是回答，会刺激学生发问，而不是讲一套东西。好，所以这个是我个人的认知，那看同学有没有不同的意见。好，那么这个对话的过程啊，回答信念之一，辩论的一线东西啊。所以苏格拉底所面对的问题是这样：人人自以为拥有知识，所以没有人想向他人学习。那对话内容的理解来自于讽刺的风格啊，这个讽刺风格叫 ironic， 就是说你觉得你知道，那你真的知道吗？比如说我刚刚问到这个同学说你是。认为台大好的原因是因为它自由，你真的知道好大学的定义吗？啊，比如说这样子，就慢慢经过一问的话，觉得好像不对，你就换另外一个定义，好像又变成资源，如果资源很多的话呢，那就能够办成好大学，好像也不对。然后以前没有资源的时候也可以办很好的大学，所以就几个这样子，后来慢慢你就会发觉说没有办法单独的给一个定义啊，就然后呢这种讽刺的感觉，然后。逼迫对话人承认无知，这个是苏格拉底做的事情。那我不是，这是一种行动，这是一种行动的方式啊，就是这了解到怀疑论的一个精神。那否定这个观念，我刚刚已经说过了，成为哲学的方法啊，否定让人受到刺激。所以我如果我说出来的话，永远受到褒奖吹捧，没有人否定的话，那么我会感觉到自满啊，那我感觉到自满。那所以我可以告诉同学这样子啊，那么这些人。所以我在这一张投影片，我就告诉大家说，为什么苏格拉底会被判死刑？因为当有一个人他一生都是以让别人感到挫折跟错误的时候，作为苏格拉底自称为会遮人的牛隐，他主要任务就是把别人的错误给揭发出来。我们现在理解这个事情，不要把它当成一个人，而是把它当成一个自己对自己监督的工作，啊，并不是要你去得罪人。而是要告诉你自己，要用相同的态度作为自己的监督，自己思想上的人。啊，我们在通识教育这个课当中要学什么？我们要学出一种有效的方法，让自己能够在学习的过程中进步。我问一下在座的同学，你在大学读书当中还懂得自我鞭策、自我学习的这种能力的人，应该就不多了。为什么？因为大学一方面讲求自由，老师上课后就走，然后准备考试。然后另外一方面的话呢，你自己学的东西，这些东西真的是你要的吗？真的是你要学的东西？比如说你学园艺，你学这个财经，这个东西原来就是真的要的吗？啊，有些人说这个其实不是我要，有的人说这个是我要，但是当初你在要它的时候，你的理解是正确的吗？这一连串的问题，啊，就是要需要大家。好，那我们接下来的时间呢，我是要告诉大家举一个例子，苏格拉底坚持说真话，死亦不足惧
啊，那么坚持真理不怕得罪人，所以我要讲到他的这个辩护篇里面的主要的内容啊。其实苏格拉底的对话录是在彰显真理的过程中很简单，就是用了逻辑里面的是不是矛盾的这个基本概念啊，是不是矛盾？比如说，我说我是愿举证，后来我又说我不是愿举证，大家一听马上直觉上会觉得不对了，矛盾了啊。所以说我们这个最简单的事情就是说，那这种事情的话，矛盾的事情啊，很容易让人家觉得说他有问题，那这个就是个错误，排除这个错误就是接近真理的一个具体的方法啊。所以说这个在这个态度当中，苏格拉底就是要做他的求真的价值。好，那为了要达到这个目的的话呢，我们要刻意的啊，我强调这个刻意这两个字，刻意的对于一些听起来言之成理的话进行深刻的检验。所以说的话呢，其实哲学家做的主要的工作就是努力求错，追求错误啊，很认真的，然后也要很以认真的态度认错啊。所以说我强调，但我有这个习惯，我很相信这一套东西啊。有的同学现在第一次听可能不相信，会觉得说哎，求错，因为我昨天提到类似的观念，有个同学跟我讲，他说老师你这个哲学我太难理解，他说我整个受教育的过程就是不要出错，那你现在变成说鼓励我努力求错，那差距太大，你这个是不是矛盾啊？那我说我这个问题留给你自己做判断啊，我要问你说你害怕出错好还是不害怕出错好，你自己想一想。他过了一个钟头回来跟我讲，他说老师我如果不害怕出错，我觉得我很自由很舒服，可是他很难做到，我害怕出错，因为已经被制约习惯了，我害怕出错的时候我不要讲话，我不要做事，我低下头来，我坐最后一排都可以解决我有可能出错的办法，所以我长期来就活得像一个没有人看见的一个人这样子。那我觉得这样子非常好。我说你真的喜欢这样子吗？他说我觉得这样很好。我说那你就这样子吧啊。但是我说你到了有一天的话，你有机会的时候跟你擦肩而过，你不要难过。他说我不要我不要不要，我什么都不要。我说那好，你就记住你什么都不要啊。其实我都讲完这个话，我觉得我答错了，我觉得教一个学生做废物，我觉得我不应该啊。后来我就跟他讲，我说你自己好好想想，因为我们下礼拜还会再见面嘛，我们这有机会就慢慢想到。所以我觉得说我错在哪里你知道吗？我错在我应该告诉学生，我们不应该认为自己因为害怕错误而真的不会犯错，我们不要这样认为。害怕错误并不代表你真的不会犯错，为什么？因为人是有限的存有者，他一定会犯错嘛啊。所以说就事实上我们看得清楚，这是批判理性者的态度。批判理性者的态度就是认真认错啊，就是这种态度。就我想请教一下，就是在《辩护》里面都有出现很多像信念的东西，像比方说苏格拉底不是说那个一个未怀疑的生命不值得活吗？那这件信念的话，我们可不可以去怀疑它？那可是不怀疑它又会怎样？我刚刚针对这个问题特别回答过，就是说苏格拉底的观点，它是有一种理性的力量作为理解我们生命的价值的这个方式。一开始你回头看就可能到，另外有一种真正的怀疑论的作为立场的就会出现，就是说用理性的力量作为教条是不是适当的。那你对于这个问题我稍微解释一下，就是说一个没有经过检验的生命是不值得活的，的这一句话的那个检验不是一个定义，而是一个行动啊，一个行动。所以我们经常一直不断的说，透过行动我们才产生理解。就是你要讲说如果一个不检验的生命不值得活，这句话当成教条的话，那就变成检验的生命啊，这个其实也是没用的。你把它倒过来这样讲，那这样子的话呢，其实也就是说你做这个行动，就比如说你活着就是没有用，或者活着跟不活着都是没有用或都是有用。这个行动不是我们在语言上可以定义的。检验生命是一个，就是哲学者相信一个理性的力量，认为说有理性力量可以进一步发展。这个是苏格拉底跟柏拉图所产生的一个立场。所以他们被我归成为
怀疑论者，是怀疑生命要持续的不断被检验，而不是拿怀疑论当成一个基本立场，你懂吗？你这两种立场你不能够混在一起。所以因为有一种人讲说，哦，我现在是怀疑论者，所以我怀疑一切怀疑的东西，所以只要你认为说怀疑一切东西都可以被怀疑，这件事情本身就可以被怀疑，所以有些东西我不应该怀疑，这是怀疑论的立场。但是苏格拉底跟柏拉图他们是一个基本上的人生态度，被我归类为怀疑论啊，是这个差别啊。所以说这个点谢谢你提的问题很好，让同学们了解啊，同学们大概都会了解这个立场。如果说你把怀疑论当成一个立场，你就会产生这个问题。好，你的问题是？我问你，就是老师，你今天上课的时候不是讲到，就是苏格拉底的那个辩论方法，就是他要先提出一个类似信念的东西，然后进行结论嘛。可是你刚才前面提到，就是像如果问说你什么细节或者什么，那个是不能就是归类在问题里面。可是他是像一个信念，例如说什么你觉得学校怎样算比较好。那如果那这个信念是有办法被定义吗？它是一个价值观或者是立场或者是什么东西？好。这个同学问得很好，我刚刚这部分讲的稍微快点，就是说我跟这个苏维西同学在对话的时候，我先前讲说有一种对话是没有意义的，他问的都是事实，比如说你什么系的啊，你现在来上什么课啊，你是谁啊，叫什么名字啊，住在哪里，这种问题的话呢，为什么他没有哲学意义啊？当然他有意义，没有哲学意义，意思就是说我们哲学只看在乎于你有没有讲出你的立场，这个我们叫做论证论辩，叙述你的立场。可是这个立场的话呢，比如说当我问到说你为什么来台大的时候，这个时候呢我就要问他说，你给我，你人现在坐在台大，你有几千几万种无限多的理由，但是你要讲，当我问为什么的 why you are coming here， 那么这个关键一提出来的时候呢，他要提供一个理由，他这个理由要能够回答我的问题，然后我接着的话呢，然后比如说因为台大好，然后我就跟他讲说，好，你会用到好，请你帮我定义一下什么叫好大学。那这个时候呢，所以我刚刚讲的，我是从跟他先谈到定义，然后再否定他的定义，然后接着我把所有我们对话的过程讲给大家听。那这个大家一听的话呢，每一个人就是会做三件事嘛，第一个认为老师的定义对的，或认为老师定义是不对的，然后另外第三个我们根本把问题搞错了，你有自己的想法，这个叫做教育，教你们学习思考，啊，所以说哲学教育的话呢，是借由怀疑让你去思考，是这个意思。那跟前面讲那个观念是不一样的，啊，这个跟同学稍微厘清一下。好，最后一个问题，有说就是我已经结束生命，不值得守候。那既然如此，我们是应该主动结束这个生命会比较好的。未经检验的生命是不值得活的。然后他说，那这样子的话呢，是不是就自杀是不是最快乐的？他就这个问题啊，这个我们哲学家有一个很有名的哲学家叫 John Stuart Mill， 啊 ，John Stuart Mill 写《On Liberty》，你查《On Liberty》的作者，《On Liberty》的作者很有名，很有名。他说人有两种生活的方式了，一个是做痛苦的苏格拉底，还有一个是做快乐的猪了，啊，那你要选择哪一种？啊，那我们上课的话呢，我们要强调就是说，自杀不是解决问题的办法，不要自杀了。那你可以选择做快乐的猪啊，有什么不好的？谁跟你讲说一定要做痛苦的苏格拉底呢？你是这个问题吗？那猪很快乐啊，比如说赚了钱以后过得跟猪一样的生活，光吃光睡也蛮好的啊，还可以运动，对不对？很好啊。我不觉得，我请大家要了解一件事情，人生的选择没有道德上的压力，更没有道德上的义务。说我刚刚跟大家强调，我并没有给大家压力，说我不要痛苦的学习，我要快乐的学习，然后我英文叫永远小猫叫小狗跳的方式，我说可以，记住我先说可以，然后说不要来台大，这个逻辑叫分开的，啊，就是说你学校，你一个国家总是要有精英型的大学嘛。而且我最后还补了一句说，你如果不同意你就举手，说我不同意，我认为所有人学习都应该快乐，管你在不在台大都没关系，啊，这个我就不要继续讲。但是他讲的问题是说，我不会认为说一定要去检验你的生命，这样的活得才值得，这样才对，这样才好，这样才高尚。不，我认为我们这个课开在通识教育，就是告诉你说，在你的人生当中要有一点哲学的要素，如此而已。选择还是在你手里，懂吗？
啊，你不要因为我讲说，哎，老师说这样子的话呢，我生命不值得活的，那这我并没有觉得苏格拉底的话一定对，而且我觉得我们现实人生当中，搞不好最让人羡慕的人生是痛苦跟快乐能够交叉而过，那还更好啊。说人家是猪就不对的了，啊，是这样的意思，对不对？好，各位同学，你们应该是没有什么其他问题了。啊，如果没有其他问题的话，那我们今天提早一点下课，因为我们刚刚也记得，等于是说，这是第一次上课，下次我们继续上课。好，那我们上课下课了哈。